点说，你现在还没有离婚手续呢？啊，没有啊。之前登记的时候不说是丧偶的吗？谁呀？你呀。说了吗？我也不知道啊。说了吗？我也不知道啊。那你没有离婚手续，你咋再找下一个呀？原来不有那说法吗？3年不同房呢，就等于自动离婚吗？真是冷会里爆出热例子，万事一桩啊！咱红娘不辞千里来敲大哥们，没想到进门一问，却发现人家压根没离婚。这要是真给女嘉宾介绍过去，那不是妥妥的坑姐啊！哥，这房多大姨？他这房子可能是63平吧，不是我的，是我侄女的房子，他借给我住的。那你搁这住多久了？我呀，我爱人死1年多了，我住1年多了呗。他家搬走了，孩子上学在那个高新那边，他在这边远，对，完他说你先住吧。那你的房子呢？我的房不卖，给我爱人治病了吗？我爱人有病，把房子都卖了。那时没有积蓄呀。天空一声巨响，咱大姐闪亮登场，真是唱戏的淌眼泪，可歌可泣啊。都说夫妻本是同林鸟，大难临头各自飞，但是大姐讲的就是有难同当，有福同享。大姐和前夫日子过得是没想到老天不开眼，爱人得了不治之症，大姐是砸锅卖铁，没给自个留一点后路，不仅花光了所有积蓄，还把房子也搭进去了，却没想到仍然落了个人财两空。我那么啥吗？我不没下乡吗？没下乡在家里吗？完了就做饭，在家看孩子，弟弟孩子姐姐孩子都是我也看大的。我那时还好找，我上班都28了，反正我那时候也是挑，心也高，岁数大了你再高也不行的。那时候挑啥呀？挑长相呗，挑家庭呗。哪方面完就把自己耽误了。对呀，花有重开日，人无再少年。大姐正值青春年华，别人都是家长说媒，吃个饭的功夫就把亲事给定了，喜不喜欢不重要，合适就足够。但是大姐却不甘愿如此，四个要身材有身材，要颜值有颜值，最关键家境也优越，找对象是吹毛求疵，挑挑拣拣，没想到最后却是耽误了四个，现在膝下是无儿无女，只能靠着侄女的救济过日子。我那时就跟我爱人要求也算高，我说吧，你吧哈，要是对我好，我说可以，那要不要孩子无所谓的事儿。我说咱俩关键讲话的，能过到最后比啥都强。然后这回我家老头一没了，我都后悔了。我那时自己要有一个，现在孩子也30多了，也指上了，咱们家跟我还是个伴儿。我说一心我一个人，一天在这屋里头，出来进去就锁自己，也没人讲话问过我。尤其疫情那俩月给我憋的，搁屋里头哎呀妈，简直都那啥了，都不行了都。因为我自己太孤单了，在一个疫情在家里那俩月，我就教训过来了。每天干点啥呀？也不能出去跳广场。每天搁屋里头没说，就勾这就那凳子，都是就疫情在屋勾的。是不是要是寻思这身边有个人能陪你说说话了？对呀，因为俩还能唠唠嗑啥的，活得还挺滋润。这就一个人，太寂寞了。真是黄连树上挂苦胆，一个更比一个苦啊！咱大姐自从爱人走了之后，就一个人独守空房，孤单寂寞到现在，看着空荡荡恶房间，望着空荡荡的心，泪水再一次浸湿了眼眶。咱大姐是再也忍受不住了啊！这次铁树开花再逢一春，就是想找个好好过日子的。只要大哥真心实意对待自己，那就能夫妻手牵手，余生一起走。孩子都不在长春？都不在，一个也没有。就男孩女孩？俩小一姑娘，两个在广州的，一个是西安的。都成家了？都成家了，和儿媳妇啥的，咱们也没啥太大贡献，吃饭起居饮食啥的都不太一致，哎，我就不想打扰他们。行啊，就对付今天。那你现在在长春有没有亲戚啥的？我五个，我四个，这都没了，就剩你自己，就自己了，举目无亲。雕栏玉砌应犹在，只是朱颜改，个人自扫门前雪，莫管他人网上说。大哥的亲朋好友一个个都离开人世，曾经一起碰杯有说有笑的画面，现在已经是过眼云烟。儿女也有了自个的生活，大哥现在已经人老珠黄，也不愿去打扰人家的生活，也是长江里的石头，经历过大风大浪啊。常呢，过年过节啥的咋整啊？过年过节有时候回来一个，要不回不来我就自己过呗，那啥无所谓。
我现在不都是习以为常了，我一般不要求他们回来，因为啥呢？人家也有爹妈，儿媳妇也有爹妈，就是我不行，不是孩子不行，我身体适应不了，来回跑啥的，费浪费钱啥的。自己过年咋过呀？咱们过呀，这样吃饺子，超市买两袋饺子，一煮得了。吃的还是速冻饺子？啊，那咱包也行。又做啥的我再包想会试。那你自己能整几个菜呀？谁呀？我呀、啊、我这吃点饺子大爷。自己为啥不整整？没用，你吃不了啊，你吃不了啊，能吃了吗？就吃两盘饺子，看看那个春晚啊，看节目啊，看看睡着了睡觉过去了。那不那好年好过，平时不好过。大哥自个是举目无亲，儿女也远在他乡，红娘也是忍不住问起大哥的生活。逢年过节只能吃一点饺子，别人家都是举杯同庆灯火通明，大哥家里却是冷冷清清，只能望着邻居家的年味凑个热闹。自己这么多年早已经习以为常，看得咱都眼泪汪汪的。要不是有咱节目组为百姓谋姻缘，像咱大哥这样的只能干着急啊。现在就这么想，嗯，能找着找一个。不谈这个了没用，哎，人到老就反正就是难。叔，你现在之所以觉得心酸，你是不酸？酸啥呀？我有劳保，啊，愿意吃啥就买啥，应有尽有，4000来块钱够我花了，还行，反正就是啥，就是孤单点，到有病有灾的时候吧，感觉没人是不是真不行？老伴儿是啥时候去世的？他，我这是属啥呢？属于离婚的，嗯，不是啥，哎，啊、哦，你是哎，你多少年了？这，他心可狠了，就是这多少年了？就那有7、8年了，走了就13年没婚，哎，走了是什么意思？嗯、就是不跟你过了。你俩离婚多少年了？现在还没办手续，现在还没办手续，现在还没办手续，没手续还没那个这个真的啷着呢。不是叔、嗯，你现在还没有离婚手续呢？啊，没有啊。之前登记的时候不说是丧偶的吗？谁呀、啊？你呀、啊。说了吗？我也不知道啊。说了吗？我也不知道啊。那你没有离婚手续，你咋再找下一个呀？原来不有那说法吗？3年不同房呢，就等于自动离婚吗？真是耗子追猫，意想不到啊！刚了解过大哥的辛酸经历，没想到一问起前妻，这可把红娘给整会了啊！隔着唠了这么多，聊了这么久，大哥现在还是已婚状态啊！虽然说前妻已经失踪6年之久，但是毕竟白纸黑字的结婚证搁那摆着呢，咱红娘可不敢乱来啊！咱也能够理解大哥一个人太久，现在就是想找个说话唠嗑的，但是现在也别无他法啊！现在就是他这个走了这5年，你得报警。首先吧，你得到派出所说人口失踪。这派出所备完案之后，就是说这人一直没找着的人，你到法院你就是来申请离，也还可以单独起诉离婚吗？嗯。完你到法院来起诉，你就可以起诉了。完你就可以正常就离婚了，单独起诉也可以离婚，因为分居已经达到2年以上。嗯。完就他法院就可以受理这个案件。哦，就是这个人不用出场也可以是吗？不用出庭也可以。对，这人能不能找着啊？现在我也没找，我也不知道找不着，我也不知道。我问孩子是也不知道，我也不知道咋找着还不知道。哎，可能没找，是不是没？我没找，我就是没找他。反正就是现在这情况是肯定是这个叔现在不属于离婚状态，对吧？对，他那不属于离婚状态。知道。说的你听清楚、啊。得上派出所报案去。对，就是现在你只有2个办法，啊、一个是啥呢？就是你把人找着了，你俩去上法院协议离婚。啊。再不就还有一个办法，就是你去派出所、啊、报一个人口失踪的这个案。嗯。然后派出所给你立了。啊。你拿着这个。上法院去法院啊，就不用这个老伴出庭了啊，就可以单方面离婚了啊啊，懂吗？懂。叔，我特别理解你，但是咱们这个现在在法律层面上，你现在还属于已婚状态。我现对，那还那那，你现在不属于已婚状态，所以我这边我不可能就是再给你介绍，因为这样人家女方也不能同意，对不对？叔，犯法是吧？对呀。
那就这样说，你去解决一下，协调一下。是你的谁都拿不走，不是你的谁都强求不了，那就等咱大哥把事都给办妥了，休养生息后再次皮袍挂帅，提枪再战也行，看处到哪嘎的也没有啥可不行。完、啊、你给房子一面上我那嘎的，到时候咱换个地方也挺好的。那不行，现在 那不行，那不是那回事儿，是吧？嗯，吃饭吧，边吃边别谈，你忙活一上午。真是厕所里撑杆跳，过分啊！咱大哥一把年纪了，就算是嘎了腰子拼上棺材本，也满足不了大姐的需求啊！吓得咱大哥都直冒冷汗呀。强势了，他脾气特别不好，也是七了八岁啊、也挺能的，干点啥的。他做买卖，过去是商店的，卖烟酒汤茶，他挣的多，他就是有点像感觉瞧不起人，有点那种感觉。人家多挣钱那没啥错误，是不是、那一般家里用钱他出的比较多。对，那就是他当家做主呗。是，我咱们没有啥本事，总放常拿这些话话当话题，人家都谁家谁家啊，都能出去这玩意儿挣俩钱儿，你看人都能知道在哪嘎子做点方便买卖了哈、能干点啥能挣俩钱儿，你说你就挣那俩钱儿，这业余时间不也能整吗？咱那时候倒班吗？我有那班儿，我再那完了再下一班，你再不休息，完了我就没那习惯。实际我是不咋欣赏做买卖。你觉得做买卖哪不好？跟人家头脑咱也赚不过人家，另外一个思路也不一样，就总觉得自己挺自卑的，完了就不愿意跟这人打交道。天空一声巨响，咱大哥闪亮登场，真是厨房里的案板，尝过爱情的甜，吃过爱情的苦。都说每个成功的男人背后都有一位优秀的女人，没想到大哥这头却翻了个跟头，妻子事业由摸打滚爬渐渐出去出行，没想到最后却觉得大哥成了拖油瓶，哥把你揣兜里，你把哥揣兜里，真是唱戏的不看剧呗，属实离谱啊。照片是你吗，大姐？是啊，这个是在铁岭下乡，看那时候还拿房子，你看看木头窗户呢。我看这扮相咱是唱戏是不是啊？我就会插人转。咱们一直是插人转。就是红白喜事了，谁找了就去了，一天吧三出戏，200块钱一个人。那你这一个月你能出去几天？这也没准儿，要干一多的时候也能挣4000多块钱，要干少时候也能挣2000多。天空两声巨响，咱大姐闪亮登场。刘备编草鞋，手艺高啊！咱大姐光是靠着出台演戏，每个月就能过轻轻松松几千块钱。关键人家不是为了生活而去奋斗，而是为了兴趣，为了喜爱才去追求。都说人生最幸福的事，就是能够坚守在热爱的事业上。怪不得大姐这么大的年龄了，气色神态还是出奇的好好。毕竟人家整天的生活都有奔头。哎呀，这瞎都是衣服，都是唱戏衣服。那家唱戏，我们就戴这玩意儿。戴头上的。这是扎的板带。这是干啥的？扎腰上的。像唱那个我二姐师傅了，就回背记了，就穿这玩意儿，底下穿裙子。这些道具上也得花费老多，那可花老多钱了，这一个就好几百呢。江姐的，秦香莲的，这都有。来一段吧，姐。来一段啊，唱一段我二姐师傅吧。王二姐呀，泪汪汪啊，我二哥不回来我就画墙啊，我二哥走上一天墙上画一道啊，走上了两天道儿成双啊，不知道二哥他走了多少日啊，这三间楼房画满墙，画满墙来画满墙啊，搭个梯子我上了房梁啊。真是韩湘子吹笛不同凡响啊，看看人家的装备多专业啊，身上穿的头上戴的事不宜迟，说干就干。大姐也是换上行头为咱一展风姿，人家唱的也是抑扬顿挫，婉转动听，这要是再化个妆配个音响，咱今天耳朵估计都能怀孕了啊。19那是兔里兔里头先坐呗哈，坐呀，那坐下来吧，大姐，坐下来吧，你俩。第一印象怎么样？首先不烦人呗。刚见面，打眼一瞅，感觉出来大哥性格就是比较老实呗。对对对对对。
没有眼缘，又没有感觉。你觉得这个大姐第一眼缘给你一种什么感觉？就是挺凶猛的，不是像我想象那样。那咱们想象中是一个啥样子？就是一般的性格温和点儿，完另外身材就是不用高大，一看就挺温和的，文质彬彬的，就是那感觉最好。嗯，对。演员也只是一方面，你可以说跟他再多唠唠，了解了解其他的地方，然后最后综合考虑一下。真是土地庙里填窟窿，不妙啊！俩人一见面，大姐是印象不错，觉得大哥他是本分靠得住，只要看着心里没有不舒服，那就指定是演员过关了。没想到大哥那头却频出状况，不仅觉得没演员，而且还觉得人家长相凶猛，个头太大，一朝被蛇咬，十年怕井绳。咱大哥已经被伤害过一次了，这次指定是不敢轻易出手了啊！家里是什么情况？家是？你家那没了。正常还上楼好。那你是离婚的？嗯，我是离婚的，我都离十多年了。那大叔咋还离婚呢？就我家那个性格特别的，特别强势，反正唠不回头去。那他姐他成家没吗？那我都不知道，那始终也不联系。孩子不得去吗？来回吗？嗯，孩子他们之间联系，他妈也搁视频啊，该住啊。你这些他在哪儿我也不知道。那这十多年你在这个期间你办过人吗？没有，这人办事就是这样，觉得要是行，咱就是走后半生都得把事儿都说好亮堂的嘛，就完事儿。要是不行，我这人吧不拖泥带水，一见面我就感觉到这个演员方面吧我稍差一些，我希望都互相理解。那也对。嗯，像他这人他抱死道，他一条道跑到黑呀，还挺犟的，这你跟他更不好处。咱俩就当朋友处吧。那也演员，那没办法。真是冷灰里爆出热栗子，意想不到啊。聊到大哥的情感状况，两人刚坐下来没好好说两句话呢，没想到大哥直接就破罐子破摔了，也是胡同里赶猪，直来直去，直言不喜欢大姐的相貌，想要就此结束相亲，这结束的可真是有点猝不及防了啊。为啥把这个照片都挂墙上呢？瞅着特别舒心，你看这一瞅特别温馨，是个家，感觉特别温馨。门这上面全是啊。对，这是相片，那是姑娘，是嫁到外国了。你是几个孩子？我是两个女儿，大的在英国，小的在西班牙，也都嫁到国外。你平常能回来吗？这几年也回来一次，就现在这疫情期间更不能回来了，就视频。真是城墙上的守卫高手啊！大姐身下的两个女儿都嫁到国外了，咱说一个嫁过去了，可以说是机缘巧合，但是人家两个全都嫁过去了，还真是有点东西的啊。不过一码归一码，把女家嫁到国外，虽然能看一看不一样的世界，见见不一样的人和社会百态，但是却苦了大姐啊，亲生骨肉全都相隔万里，别说平常时间了，就算逢年过节也都只能举杯祭明月，大姐还真是能忍得住孤单寂寞啊。每个月能收入多少？这个不瞒你说，未统计过，挣钱是挣钱，但是说消费也比较大，但是我们大女儿小前儿身体也不太好，她是先天性心脏病，完经常看病，然后他二妹妹上高中是我们供的，上大小妹妹上大学高中都是我们供的。也就是说，第一是人品，第二个身体要健康，儿女不拖累的，最好是过两人世界那种，你有稳生活，就是享受生活吧，晚年就完事儿了呗。条件反正就是三四千块钱的，就是说不抽烟，不耍大钱的，完了你喝酒少喝酒，别喝大酒的这种。真是泥鳅钻洞，深藏不露啊！红娘也是好奇大姐的经济状况，没想到咱大姐就是严丝合缝不开口，只是表示这些年无论是读书还是看病，大姐从来都没有因为钱发过愁，真是释迦摩尼高深莫测啊！咱姐说了这么多相亲节，一时半会还真的猜不出来大姐是何方高人啊。不过就看人家提的择偶要求，那肯定是真心实意找老伴的，那咱们就骑驴看唱呗，走着瞧吧。对呀，行，葡萄再来一串吧。这多先进，这个。这个是十二的。我看这个，这很烫一下子。这色儿不好看。那个菠萝、哈密瓜、不选了，就买这两样就，就买这两样就行。这是43，一共68。嗯嗯。那椅子他上店，他给他买去，他才高兴。咱也都挑好的买。礼物不重情义深。对。哎，你好，哎。哎，你好。哎，你好。这是大哥现买的。哎呀妈呀，真不好意思，姐夫。一点意思啊。
谢谢谢谢，买这么多，谢谢啊。嗯，感觉还行，老实巴交，挺会来事，挺大方的，说这样式。这一点印象上加点分哈。对，加点分。千里送鹅毛，你心情一重。大哥来之前还特意拐进水果店里，一推开门看到人家手里沉甸甸的，大姐也是打心底的感动，觉得大哥为人朴实会来事，咱也是司马懿扶诸葛，甘拜下风啊！才花了几十块钱就轻松取得认可，咱可是学到了啊！这闻着香味儿了，那做点豆角排骨。呀，都备上了，你看对，都切好了。这几个菜呀，大姐啊？六个菜，这是凉拌，这是凉拌，粉条、豆角、三台炒鸡蛋，还有一个虾。我没想中，形象上是有差，一般人六十分，他也就五十分。你打多少分？我能打六十分，我能合格。咱们还是觉得演员重要呗。咋的能领出手呢？是不是？你大姐领不出手吗？领不出手。真是唱戏的腿抽筋，属实下不来台啊。大姐知道今天大哥要来家里做客，也是特意下厨做了一桌子的菜，天上飞的地上跑的，水里游的那是一应俱全。没想到一说起对大姐的印象，大哥马上就沉默不语，直摇头。上次相亲就觉得人家没眼缘，这次没想到还是看不上。咱大哥还真是宁可一个人精致的单身，也绝不追求低质量的婚姻，不喜欢的就通通派。不是我做饭一般，不知道合不合你口味啊。行，我吃了，不客气了。嗯，吃吧，饿就吃吧。他也挺干净的，也是正经不是人，他的优越性也挺多。几个小孩？一个孩。男孩女孩？女孩，孩没成家。你用管他吗？负担他啥吗？就结婚钱，那钱我都给他预备好了。自己独立住房，跟姑娘一起住是呗？对，自己。那面积多大？五四，我家是七楼。七楼电梯吗？不是电梯。你能上吗？不行，老用爬。假如一块生活的话，你能给买个电梯房啥的吗？买电梯房啊？嗯。你现在暂时没有那些条件呢。条件现在。现在是能走，也能爬吧？要以后呢？嗯。现在以后那的。以后不好说，以后，以后那没有影视，不敢说，以后不敢就是。那七楼现在身体都是慢慢是走，那天真下也挺太高，有点。一般不敢承诺谁，我说话就是，不管办啥事儿，谁要说到哪儿，我答应的事儿没有不办的，但是。咱看这么亲事也是断了线的风筝，没指望了啊！一听说大哥的房子住在七楼，大姐也是马上就坐不住了，这以后上上下下可能要了老命啊！在菜市场砍价拼嘴皮子，心都够累了，可不想回家的时候又身心俱疲啊！也是发问大哥有没有买电梯房的打算。大哥一听也是囊中羞涩，愧不敢言。大丈夫一言既出，驷马难追，做不到的事可不敢夸下海口啊！那要以后一块生活的话，大哥来你家呢？那不行，兄弟，那不行，那不是那回事儿，是吧？也行，看处到哪嘎的，也没有啥可不行。完，你给房子一面上我那嘎的，到时候咱换换电梯房也挺好的。吃饭吧，边吃边再谈，你也忙活一上午。大哥对我啥意见吧？就实话直说，行就行，不行就什么，我这是骑着咔嚓的。瞅的是老实巴交这个人，瞅的是，但是说性格是有点梗吧，有点说不痛快。咱们哥俩到快的时候，反正是，第一印象当中就是我小你，你个儿少小一些。另外一个长相嘛，我没有啥演员。嗯嗯，咱这个岁数了，演员那不是主要的。演员我觉得不是最主要，主要性格人好，喜欢一个人在一个点。那你说每个人他都是一眼光，我这人就是性格。也这样，没有眼缘吧，不想往下进展，我得找理想的。要是我要找不着理想的，那我就觉得不舒服，不能硬找。我就想找着一般人就行。你看孩子他爸长得大高个漂亮，确实很帅，跟一般人真比不了。咱们当个好朋友处也可以，行，是不是？退休工资多少钱呢？1600块钱。咋那么少呢？工资少。看，知道眼前的不够抽烟喝酒的，我是做生意的。
做买卖烤地瓜，你那不可能见效不？真是唱戏的腿抽筋，属实下不来台啊！咱大哥扬言存款摆名下两套房，光是一年的利息就够人家打拼一年，没想到这回差点被人看不起啊！那个哪个是咱家呀？这不是俺家，我在这打工的。啊，这不是你家呀？对，啊，打工干啥？当保姆吗？对，就伺候老头老太太，老两口子。啊，都80来岁了。啊，那咱就是常年住这儿啊。我这才来不到俩月呢，快了，啊，5-6天啊，刚来俩月，嗯，啊，那原来干啥来着？原来也就是干这活儿，啊，有没有相当就给家待着，有相当就干点儿，啊，待不住有的时候。天空一声巨响，咱大姐闪亮登场，真是唱戏的唐眼泪，可歌可泣啊！咱大姐都60多岁的年龄了，自己都已经算是老头老太太了，但却依然没把四个当弱势群体。反而是帮忙照顾别人家的老人，一个人就是闲不住啊。找个心肠好的啊，嗯呐，嗯，对我说现在，哎呀，头半生我没找着伴好伴，我下半生我不能忍气吞声。我希望不吵架的脾气好点的哈。咱大姐这次铁树开花再逢一春，就是想找个好好过日子的，知冷知热能陪自个说话唠嗑。上半辈子瞎了眼跟错了人，现在又多吃了几十年的柴米油盐，指定的擦亮眼睛好好看啊。那咱们就骑着看唱呗，走着瞧吧。不是大哥，你咋骑个这个平衡车呢？我平常的爱好。你爱好骑平衡车，这行吗？你这岁数骑这个1万个准确。有危险，再过30年我照样骑。大哥，今年你多大岁数啊？68。68，你可真年轻啊。这远处往这一骑小平衡车跟小伙似的啊。我还真没看过你这个岁数人骑这个。那你这是啥意思？出个门就不走路，就天天骑这个来回遛弯吗？啊，对，上市场啊，出门办事儿，走哪都骑。都骑这个？就人多就是个集市里头，随随便便不骑压脚尖儿。道上有砖头，还有石头梗，有坑啊，来去自如。平时锻炼身体，像你这岁数走走路呗，你其他走路跟他这一样，这个也练腰板，练腿筋，就是这个掌握平衡，总这个神经系统总得绷着紧，这都是防备老年痴呆的。啊，你觉得这是大脑的神经也不能闲着，闲着也上锈，它也瘫痪。啊，你是觉得骑这个的话也得动脑？对。完了，身上也能得到锻炼。对对对对对。啊，我从骑这个玩意儿能一天每天能多睡2小时觉。天空两声巨响，咱大哥闪亮登场，真是刘姥姥进大观园，大开眼界啊！吃了这么多年的白米饭，咱还是头一次听说骑平衡车还能强身健体。大哥自从用上了平衡车，不仅腰不酸了，腿不疼了，就是晚上睡觉也能多眯2个小时，那可感情好了。以后要是咱失眠睡不着觉了，可得早早入手一个。观察，哎，还是一般，68。68呀。两居是不是啊？嗯，两室一厅啊。这房子是新房子吗？新也10年了吧。一直在这住在那儿啊。我还有一套，就检察院的还有一套。这俩房子都是你的吗？都我自己。名字是你的吗？都是我的。孩子4套呢，他们都不要。孩子条件也够好啊。对，那房子租出去了。那租出去一年能租多少钱？9000。房租吧，房那房养活这房不用掏钱。王大哥的名下有2套住房，不过他每个月的退休金不算高，才1700元。但说起自己的经济条件，王大哥那可是底气十足啊。经济方面不成问题，我就搁家坐家坐着躺着，每年现成的，我开的就是吃红利的钱，他们工资不好使。吃红利啊？啊，那你是咋着？是有积蓄？有，对对对对，积蓄存的那个利息、啊。对对对，一年就有这些啊？哎，5万吗？就吃这个就是。啊，一年有5万块钱的这个利息钱、啊、对对，真是飞机上打点滴，高水平啊！咱大哥这是妥妥的百万富翁啊！光是靠着一年的利息，一年就能净到手5万多块。咱费劲巴拉洗澡摊飞拧螺丝，一年到手也就不到4万块。大哥倒好，爬爬山，骑骑车，溜溜弯，人在家中坐钱从天上来，这样是有车有房存款百万的大哥，任哪位大姐见了不得模糊啊！干啥的过去？烤地瓜。啊，做烤地瓜生意啊、哎？那你这个烤地瓜生意做了多长时间啊？27年，那时候原是基本来说就是我一家，好像我就是有远近闻名啊，都往我家送，我就搁家存，搞房里头存2大屋子。啊，咋着？是因为你卖的好，都愿意来找你？对对，供不应求。
哎呀，那可以啊，大哥，真的功夫英雄。那大哥，就三十多年前，你那时候卖一天能卖多少钱呀？那时候熟的菜卖五毛钱，买出八分钱、七分钱，平均一天二百多斤肉。那一斤挣四毛多钱的话，二百多斤就是八十块钱呗，是不是八十？我每天都赶上他一月工资。哎呀，那这后期那一天能挣多少钱呀？最多时候一天也就是五六百块钱吧。这一个月不就万八的了吗？那是正常的。啊，怪不得这大哥经济条件这么好，一直就二十多年就这么过来的。真是冷灰里爆出热粒子，意想不到啊！咱千算万算也没算出来，大哥发家致富是靠的卖红薯啊！一斤四毛，两百斤就是八十块。在几十年前，大哥一天出摊的钱都比得上同龄人累死累活一个月，成为村里的万元户也是轻轻松松。咱真是刘姥姥进大观园，大开眼界啊！以后在街上看到卖红薯的，可再也不敢小瞧人家了啊！房多大的？六十八。还有一套的，检查站的还有一套，跟这一样。啊、哦，两套房子呢？租出去的那个。那个。嗯，这个房间大哈。对，这是主卧哈。平时你在这屋啊？啊，平时在这屋。孩子回来就上那屋。啊，几个孩子？俩丫头。还行吧，一个人感觉话这男人也是整这样就不错了，就是乐事吧。对。不行，没有眼缘。这个岁数还这么挑啊？那你说找个正经过日子的不比啥都强吗？啊，过日子好手。咱看这么亲事也是，铁头戴了钢帽子，保险的很啊。虽然说大哥一见面就直呼没眼缘，觉得大姐的长相没达到心中标准，不过都说男追女隔座山，女追男隔层纱，女性的优势可是得天独厚的，毕竟每三个男性中就有两个是单身，更何况就算人家这次不成，下次的希望也是杠杠的啊。那你平时都干点啥呀？一早上起来上山广场玩，不吃饭就上山呐、啊，打球踢踢毽子啊，喜欢这个运动。玩够上山回来吃饭，嗯，吃完饭啊，躺着睡休息睡一下觉，出去下下棋儿，骑平衡车出去溜达一圈，吃啥买点啥。嗯，你活得挺潇洒的，挺好。就像那打羽毛球，我打不了，我没有那把力，打不动。我跟他俩溜达还行，你要是运动，我运动不了。那踢毽儿咱也没踢过，那打羽毛球咱也没打过，那你说能跟上吗？生活不易，不是一个道理。我需要的就是享受生活的。到了老年的时候呢，想法咱过好晚年的每一天。大哥现在就是享受生活的。对。我不会享受，我就是好像是奴才型的吧，我就寻思干点活儿。就总寻思挣点。咱看这么亲事也是，华佗摇头，没救了啊！两人对待生活完全是两个态度。大哥想吃喝玩乐安享晚年，以后没事旅旅游爬爬山，老婆负责臭美拍照，大哥就负责拎包掏钱。毕竟银行卡里还存着上百万啊，要是不花完岂不是亏大发了？但是大姐却是闲不住，一心的要挣钱，直言自个一辈子就是奴才命，就喜欢劳苦奔波没有享福的命。退休工资多少钱呢？一千六七百块钱。咋那么少呢？工资少，看挣的钱全都不够抽烟喝酒的。我是做生意的，做买卖烤地瓜，你那不全都见效不？哎呀妈呀，那见啥效果啊？你这买卖就人家都七抓，班也那个买卖也照样做。孩子结婚之后呢，两妹也不干了，也就差不多。咱俩要是到一起了，这钱拿出来多些生活费呀？拿了多少接过生活费，看情况，这玩意儿没这玩意儿不一定事儿。今天你买点什么衣服啥的了，裤子了？那无禁止的东西，看情况。你真心诚意对我好，我多花个百八千八的也没关系。你要虚情假意的，你一分钱我也不给你花，你赶紧干啥？干家话的，谁也没做呢？谁也现在吧，不就到这种情况。别考虑太多，考虑太复杂的那就不要先走这一步，往前走这一步就不考虑那些。真是耗子追猫，一想不到啊！大姐也是直接步入主题，以后生活开销大哥能够拿出来多少？没想到大哥一听就直接不乐意了。
说话的嗓门都提高了几个层次，直言要是人家跟自个成心过日子，别说是几千几万，就算是再给人家买个楼，咱都心甘情愿。但要是图财图色的，就算是叫破天了，也吐不出来一个子。看到大哥情绪这么激动，整的大姐都已经不敢说话了啊！听你说话的口气，你性子挺急是不？我急性子，这一个性格。那我就问你，月生活费你当初多少钱呢？他说了吗？完了，他就后来我一看，这声儿也大了，你都是横倒的。我一听呢，这性格不行，这不准成。这还要喝点酒，就那酒劲儿更来劲了，我就不想跟他接触。他家那老头就性子急，我了解这样人。我这感觉话的卖性子，你再一整就直接来劲了，说话他也不圆口啊。就是一个急性一卖性，他俩融合不要一起去，就是容易出矛盾的情况非常多。就是怕俩人总吵架，吵架就离心，离心就离德，离德就要翻就散伙。咱们早晚到晚年，咱们主要不就找一个头型对应的人吗？咱看这么亲事也是断了线的风筝，没指望了啊！大姐还没问几句呢，大哥的脾气一下就上来了，一招被蛇咬，十年怕井绳。先前的老伴就是酗酒家暴耍酒疯，往日的阴影仍挥之不去。大姐也是直言不合适，大哥也是选择把刀劈砖，说断就断，最终也是相亲失败，遗憾退场。他家离这儿10公里不到，是吧？开车的话十几分钟就到了啊，那挺近的哈。往凌云那个道口进去6里地，瞅表面还行，挺顺眼，瞅着体格还行哈，还行，嗯。挺随和的，说话性格都挺好。你现在干什么工作呢？能免，我是那个保洁员，做保洁。啊，就是扫道那个卫生那个。对对对。那一个月能开多少钱呢？我这开1100来块钱。这活干几年了？不到2年，接近2年吧。他这工资就1000来块钱，这两个钱能够生活吗？我也扫，他也扫。社保1000多呢，他就能开2000来块钱吧？那你一个月就收入2000来块钱呗？还有啥钱呢？再就是我有点土地，我家有2项之母，我3场地，能有1万多块钱吧？3万来块钱一年。啊，你想在这地方，你生活上你说够不够？要是太奢侈了，不够。奢侈啥呀？这一件衣能穿好几年，也不买啥玩意儿，也穿不出来啥模样，买花那钱干啥？吃更别提了，更吃不了啥了。生活够用，咱俩能花多少钱？钱就是买点菜，买点吃穿，那也不能总买吧。虽然上次相亲是以失败告终，但是大姐也并没有就此气馁。烤地瓜的一大堆，赵钱孙李周吴郑王，中华儿女千千万，老张不干，老李还干，也是养精蓄锐，提枪在战，真是端午节吃粽子，皆大欢喜啊！两人一见面就直呼印象不错，觉得无论是身材相貌还是个子都符合心理标准。最好都是没房子的，完了。他就跟我来在那房子，我那7十来平的房子啊，他干活根本他来不了。我这啊，我这活拴不住人，是吧？我随时可以就可以辞职，能说我就不干。啊、你城市的话，我要跟你上城市来哈，比方说冬季哈，我也可以当个保洁员，冬天也用。你要不愿意在农村，咱也可以上室内。而且要是上城里打工，挣的还多呢。嗯，春天上农村，嗯，冬天回市里，就是、嗯，下的晚上真的上平房住去吧，完冬天就回楼里闹，那倒行。姑娘说了，嗯呐，下的晚上上上咱那啊，上咱那冬天了吧，回我那楼上哈。真是司马懿扶诸葛，甘拜下风啊！咱大姐还真是个实打实过日子的，一听到大哥害怕自个钱不够花，人家也是胡同里赶猪，直来直去，自个的衣服一买就能穿了好几年，吃饭也都是粗茶淡饭，两人的钱加起来4000多块，比上不足，比下有余，也足够老两口过好日子了。要扭秧歌，嗯，还扭秧歌的，哎呀，我扇子就在车里搁了。大姐也会扭吗？行，也会扭。让红娘感到意外的是，高大哥连扇子都备好了，这是想要给王大姐露一手啊。俺俩能聊得来呀。你俩能聊得来、啊、嗯。咋的？那爱好都差不多。扭秧歌呗，跳舞呗。对。
以后这是不是就有人陪跳了？对，真是唱戏的唐眼泪，可歌可泣啊。大姐一听说大哥是农村的，心里非但没有丝毫嫌弃，反而是表示让人家住自个家里。大哥一听也是欣然同意，老伴在哪咱就在哪，以后就夫妻手牵手余生一起走。为你咋不买手绢？就缺个手绢啊，今天呀，就是你们俩好好相处，处好了呢，俩人以后一起晚上了就扭扭秧歌，锻炼锻炼身体呗，啊，乐乐呵呵的度过晚年啊，祝你们幸福啊！谢谢。我是这么想的，反正就这个顾虑呗。对呗。那这顾虑给你打消了，还有啥顾虑呢？那这顾虑给你打消了，还有啥顾虑呢？那别的咋打消？咋打消？你还啥顾虑？那别的就没有了呗。房先里面，房先里面，房先里面。再一个，你就身体好。等会儿啥？哥说。我把房先里面。那行。真是飞机上打点滴，高水平啊！人家相亲是一言不合就闹掰，大哥相亲一个不注意就送房子，别说咱们了，就是红娘都没反应过来啊，好像没个信息似的。为啥没？就因为上次啊？就不想看似的。我跟你说心里话，嗯，我这吧，上次见那个谁，刘玉洁，那叫大姐呗，说是吧？是吧？说心里话，我真挺喜欢她的。啊，你对她到底是哪儿那么喜欢欣赏呀？女人味儿。对，一瞅着吧，她是吧，就人品也好，就从各方面，人的素质啥的，就说句实在的，就是咱这每期节目我都看，在我心里啊，你别人每人都有个人的观点，我有我的观点，就她就是指定排在头吧。可以这么说，数一数二。哎，对，我现在属于就是一头热。天空一声巨响，咱大哥闪亮登场。我自狂歌控度日，飞扬跋扈为水熊。咱大哥年轻时候戎马一生，挥师方遒，咋到老了却连娶个老婆都没信心了？咱之所以有底气说夸大哥的话，就是因为大哥年轻的时候可足足奋斗了四套房子，爱情经不起等待，大声表白就要现在。既然咱大哥打心底的相中人家了，那还不快点出手啊？手机里不有啊？我这一扒，我一看啊，今晚录节目有他，看开头我就没看，这有啥说啥。他说他是他做梦梦见他了，当天晚上我就做梦啊，梦见全是他，而且真真亮亮的。你说就看了一次电视，他的他的形象模样全是梦见了，然后我自己偷笑，没敢跟韩雪。我一心的话，完了，那我自己寻思，我就更没有希望了，吃醋了。但就有那么点，但是我不说我是实际，我还真心眼不小，说心里话。我就没看，我大哥今天晚上看完了给我打电话，说老五我咋的？嘿，他说你相中那个刘玉洁跟姓马了，还人家做梦都梦上了，他说你这回没戏了。我这要新闻撂得了，我说本来我就过来，我就给我生气去了，我这手机看了一公，我就关了，我就不干了。真是老奶奶钻被窝，给爷整笑了啊！我本将心向明月，奈何明月照沟渠。咱大哥空有自个心里的喜欢，只顾在台下看着大姐光芒万丈，却不敢上台表白大声追求，整得人家现在已经心有所属了啊！看到心上人做梦都梦到另一个老汉，气得咱大哥后槽牙都咬碎了啊！不能说的，你人不能可一个树一棵树吊死去，人家想得开。我这属于一头热，他这边。我要是二来岁行，我指定能给他追到手。这说的心里话，二来岁指定我追。啊！你这岁数人，你说我等你，我等你一年半载的，我这边再有好的，我不都错过了吗？人心都是肉长的，谁也说这跟你说，也不想说错的一个好的机会。谁人必须这，尤其这个年龄了，必须得把握这个机会。爱情就是这样，得不到的千般心思都得不到，该得到的却又怎么都把握不住。大老爷们纵横半生之多，谁又不曾后悔过呢？时间不等人，趁着还有时间后悔，那就抓紧出手勇追心中所爱吧。他这是在这块泡脚杀真菌，这长脚气，有脚气。是老顾客吗？老顾客，连修脚带按脚，有个热敷，中药热敷，主要就是那个膝盖滑膜炎啥的。嗯，颈椎病啊，颈椎。啊，那你这之前学过呀？你这个也学过，跟老师学过，就是都几十年了，做这个几十年了。这个店现在已经八年了，挺喜欢这个行业的，因为自由啊。
时间自己说了算呢。天空两声巨响，咱大姐闪亮登场，真是刘备编草鞋，手艺高啊。咱大姐可是妥妥的专业户，中医推拿按脚可是杠杠的，以后要是八抬大轿嫁到谁的家门，那可在家天天都能享受到服务了啊，哪还用偷偷藏私房钱半夜跑去泡澡按摩了。他其实要是显示你是离异的，嗯，是，但是我就不，他一直都不联系，我就死了得了呗，一直都不联系，我就死了得了呗，就是。现在呢？一直都没有联系我们，孩子现在在，孩子站在跟前，他都不认识。那俩当时咋认识的呀？别人介绍的吗？处了能有两个多月吧。那俩谁提出离婚的？我能离婚吗？他提出来的呗。我觉得是哈，就是对人家关心太少了，有点咋的呢？特别必须得挣钱。我挣多挣少我必须得干，反正就觉得自己挣钱心里特别踏实，有安全感。失望吗？那我也能过，我就可能将就人了、哦、但是人家还是不要我的。他出轨了呗。他出轨了。对，这一天就知道干活，都不知道打扮自己。后来他就走了，离婚他们单位领导跟我俩离的婚，他是正式工，我要离婚了单位不就不管我们娘俩了吗？但是我不懂啊。然后你就离。嗯，当时房子归他了，那时候都是公房，孩子跟我俩吃很多苦。原来净住别人家那简易房，谁家便宜房子就住谁家好。那简易房就是那个是十元瓦的嘛，它不就漏吗？漏了正好就是那个电表嘛，漏那个电表的地方，咔咔咔打连嘛。哎妈，我一瞅那打连给人房子搂住了，你说我多还那不就完了吗？我自己拿个就是塑料登梯上去了，上去了把那个塑料就盖上了，搁砖头压上了，那一个雷一个闪电打呀。你没有靠山，但是你是你自己的靠山。对，就是自己是自己的靠山。咱大姐也是长江里的石头，经历过大风大浪，尝尽了爱情的酸甜苦辣。丈夫不念及几十年的感情，家花没有野花香，野花没有家花长。前夫出轨过后，大姐想明白了一个道理，钱只有握在自己手里才能安心，只有自己挣的钱才心安理得。大姐的靠山始终都是她自己啊。对呀，还行，这还挺随和的，身高可以。嗯，长相胖胖瘦都可以。啊，就是哪还行，但他俩不执着。我就喜欢就是说的男人，就是有男人的那种那个样哈。我今年54，啊，67年生人。我们感觉这不像54岁的人呢。你觉得大姐年轻啊？年轻啊，那一瞅像就像48、9岁似的。48、9岁，那可不像50岁是开外的人。妈呀，跟刘姐比那就咋说呢，各有千秋吧，对不对呀、啊？人家机遇说的是，来了你抓住，抓不住就没了，哪有第二次机遇？哪些机遇啊？哥，你一会儿那个，我都会回去。你直起来。我走道就不妥了，走道那我走道我自己我知道，我腰挺起来啥的。进屋就直了。爱情靠争取，为爱不放弃。大姐一上来就直呼印象不错，觉得人家的身高长相还是胖瘦，那是挑不着一点毛病。唯一美中不足就是大哥总驮着个呗，大哥可别再犹豫了啊，是你的谁都拿不走，不是你的永远得不到。咱错过了姓刘的大姐，但是咱还有赵钱孙李周吴郑王啊。啊，这个是屏幕，对，他们说大屏幕还是。说才人可舒服了。对，才手，才人也是一种享受和放松。还可以。好好放松。发给真忙的。那我寻思是。还真是缘分哈、啊，真是缘分呢。我就琢磨这耳朵，这耳朵没给抠，我自己抠不好，真想找个人给抠。你这不就碰上缘分人了吗？这不是。大概上就是这些，没详细的，没加戏，没加戏。太舒服了哈，是没安够。头聊是最享受的，挺好。有这个演员，那直接得了解了解。
真是老奶奶钻被窝，给爷整笑了啊！看看给大哥舒服的，差点就跑到梦乡里去了。大姐这头都进行完毕了，大哥还一脸享受，意犹未尽。这次是沾了节目组的光，才能免费享受一次大姐的服务。要是下了节目还搞不到手的话，以后可全都要付费了啊！退休开多少了？我退休时候4000多块钱。哦，也行，哎，还行。啊，你现在这个房是你自己？对，我这房都是我自己的，都是我自己的名。听听，都是，所以好几套。给你简单介绍一下呗。这也没啥，就那就说呗，啊，咱也不抢也不要。就是俩，我长春就俩房子，我现在有住房子。长春就俩，那别的还有呗？那意思？我南方还有俩。这些年叫你没心，还挺有这事儿的。就剩这俩房子了，现在过两年就卖了，留着没用了，以后房子也不值钱了。家，咱不说家业吧，最起码的有几套房子，肯定是一个人挺不错的。我不是占钱财的，主要得对我好，有多少钱财跟我也没太大关系。哎，得对我好。咱不能说有个病有个灾的，一分钱拿不出来了，那不可能。对对，早就得差不多了。真是给咱大哥装到了啊！这四套房子一说出口，咱大哥的腰板都不由得挺高了几分，嘴上说的话是轻飘飘的，几百万的财产一句话就带过了。看看给大姐乐的啊，就瞅瞅人家坐拥几套房子，那过日子看见没的话说，也是胡同里赶猪，直来直去，自己嫁人不图财不图色，只要对人家始终如一，那就能够夫妻手牵手，余生一起走。我现在主要就是想，就是他应该身体没问题吧。咋有这想法？你现在他抽烟还咳嗽吗？啊，你怕他有病？大哥，那嗓子清清。没咽炎肯定是没有，可能我也紧张了吧。没事，别紧张，你紧张啥？我都不紧张。我就碰上你了，不咋就紧张了，怎么回事？我就碰上你了，不咋就紧张了，怎么回事？没有。那给你点水吧，拿瓶水。不用不用不用，你别忙了。客气啥？上次也是吗？上次也是，回去听的时候也是。也就也有这种感觉啊？对，就是一直在这咳咳。他就说声音吧不洪亮。身体不是挺好，身体状况不挺好的吗？身体吧，什么毛病没有，没有病。那就行，身体健康就好。半年一检查，不良嗜好，我就是，他可能是比较反感抽烟，知道不？我可以说是陆续的。就为了他，我可以陆续能戒掉烟。那如果要是有稳，你发现有稳定的事情做的话，忙过来可不可以帮帮忙？这是必须的。这男方有事业的话，就是女方是闲求下，也可以说是帮男方说忙活，是不是？这都是互相的。哎，啊，你这边忙要死，我这边一天没事，我还溜啊，公园溜着散心的，这家伙，那心太大了。这也是个女中强人呐，你是个强人，这个啊，觉得大姐这挺有事业的啊。那可不，咱看这么亲事也是，铁头戴了钢帽子，保险的很啊。听到自个的意中人担心自己的身体，大哥也是拍着胸脯保证，愿意为了大姐改掉这个几十年的坏毛病。而且一听说大姐的事迹后，也是打心底的佩服人家，靠着自个的努力自立门户，做属于自己的靠山，都不由得竖起了大拇指啊。如果你要是找一个可心的，你想怎么就是说的怎么接纳怎么对待他呀，有什么打算呢？那最起码初步的咋差不多的，你咋想的？生活那就说以对方为主，我是就啥的，就老哥一个，就老哥一个，就老哥一个，就完事儿了，其他的都是跟我都没有关系。觉得他就是言谈举止，就是说的不是那么小气，一点都没表露出来，就是那个意思。我这个东西，我是尊重点给有孩子的，咱得给我点，多少得给我点保障啊。我是有生活来源，但是得给我点保障。怎么给你保障？比划就是说的，他正常就是说的，成心两个人过日子，工资的话最起码的得要给我进个工资。不管你什么保障，你得给我个保障。比划合适，再一个就是这个房子将来呀，谁先没呀，这房子就归谁了。啊，你想到这些？那你说我后过后就是说的，比划百年之后，如果。他我要先走了咋都好说了，他先走的话我不能夹包我带回我儿子去啊，那我咋回去啊？我也不可能，
我那脸往哪搁呀？我还又回孩子去了。哎，你说过不过分呢？但是我想是不过分。那说要没有一点保障，我现在过得很好。真是土地庙里填窟窿，不妙啊！虽然大姐嘴上说着大哥靠得住，觉得人家言谈举止不小气肯付出，但实际心里还是有所顾虑。瞅人家字字句句的意思，这是想要大哥拿出点诚意做点表示啊！那咱看着不是要房就是要钱了，毕竟咱大哥穷的就只剩房子，这方面要是不让大姐心里满意，那咱看前头的功夫也是白费了啊！那咱们就骑驴看唱呗，走着瞧吧。我是这么想的。就这个顾虑呗，对呗。那这顾虑给你打消了，还有啥顾虑呢？那这顾虑给你打消了，还有啥顾虑呢？那别的咋打消？咋打消？你还有啥顾虑？那别的就没有了呗。房先里面，房先里面。再一个，你就身体好。等会儿啥？哥说，我把房先里面。那行，非得图一谁多少钱？但是我这么多年吧，始终就没有安全感。后半生我肯定得给我自己一个安全感。我为啥我自己这么拼命，这么奋斗？哎，这么辛苦，就是说的给自己一个安全感。走到一起了，就是说，你，比如说你有两个顾虑，就是多少个顾虑，我只能叫你全没有这些顾虑了，有你这句话我就放心了，哎、想都没想就说的你放心，这个肯定给你一个说法，这个房子写你名，那就是也就没有啥了。真是刘姥姥进大观园，大开眼界啊！咱大哥还真是豪横啊！一听到大姐想要物质上的表示，还没等红娘发问呢，人家二话不说就要送人家一套房子，看得咱都措不及防啊！别人相亲都是担惊受怕大出血，咱大哥相亲是生怕给的太少，这头一次相亲第一次见面就百分百无条件相信大姐，这是一点都不害怕名字一改，人家就卷铺盖走人了啊！这是重咱们自个儿能收得到收入，不中包出去他得给咱们点生活费的钱。大爷是王婆卖瓜，自卖自夸，又是种地又是包地的，要知道那都是大妈的地，你这回说的怪好，自己咋不去种呢？相亲五六次了，每次都光想当上门女婿，给大妈们出谋划策，让他们挣钱养活咱，这点小心思啥的全部写咱脸上了。张大哥你好，等一会儿啦。10分钟，等10分钟了。我寻思你下车告诉我过去接你去。那我知道地方，在老家你接我，我心里头知道地方自己就来了。是的呗。还是上次坐那趟车吗？是，应该是。今天是个不幸的万幸。怎么了？今天从家出来晚了？晚一小会儿。那个花镜落家了，走出100多平米，100多米远，我又回去取的。哎，用不上花镜啊，咱出来。那我要看字儿呢。啊，看啥？又带材料来了。那倒无所谓，材料不材料的。没少穿哈，冷不冷啊？这姑娘才给买的，超过5天呢，我现在穿着吧。新给买的衣服。今天挺冷的。不冷。锣鼓一响，咱上门女婿大爷再次出场。要说咱大爷相亲多次，如今笔者看到，比四个的亲爷爷都亲呀。要说咱大爷的相亲之路，无疑是河南到湖南，难上加难。除了月收入1000多元，在个人条件方面，大爷是一无所有，所以每次相亲都想入赘到女方家，但那一太过于着急，心思都写在脸上，每次都被大妈给点破。大哥，你今天又背了包，你这又有啥准备呀？你都带点啥呀？啥惊喜没准备？咋的了呢？跟李大姐没相亲成功，有点受打击了。受打击，该说不说，我都是一心虎实的。我家9个喘气儿的，都拿来了。啥玩意儿啊？拿点啥呀？九个喘气儿的。我看什么玩意儿？金鱼，热带鱼。我看那个鱼缸都想起来了。这个跟我还真不能搁。不行。水土不合。还有啥要拿的吗？有啊，出头的。好了。不说，不说，不要，别说，别跟我说啊！不说，梳头，我们不说，不梳头干啥？不用，大姐走接你之前都梳头了。我特意买的牛角木，买的不要有，我那木头都有，咱们都坦诚，不带，不争。这个是我，这个是你，你留着，都搁你，好，谢，那都给你。要说咱红娘也是不懂装懂，咱大爷在相亲方面已经是身经百战了。内心早已千疮百孔，上次和咱这位情场大妈相亲，提着大包小包过去，结果被忽悠到一无所有，好好的相亲愣是被他俩弄成了喜剧，
所以再次提起相亲旅程，咱大爷没有叹气啊。要是再碰见几个情场大妈的话，咱大爷不止叹气那么简单，估计都哭出来了。我就是不忍心，很不像那个心，因为我是好心人，所以呢就这么僵着住他。但是呢他还，我说一句不切确的话，要是给我气受吧，还是我愿意吗？非也。我就是为了少发生争吵矛盾，我不跟他一样的，你爱说啥说啥。就我姑娘给我买衣服，她都挑鞋里儿啊，你挑得出吗？姑娘给你拿了裤子你不要啊，那怨谁呀？这在我的说，这咱们唠家常嗑的意思。要说咱大爷属实有点可笑，但也有一些可悲。可笑就是想入赘女方家，刚上门女婿之单纯；可悲就是和前妻离婚后，依旧是藕断丝连，没有撇清关系。毕竟家家有本难念的经，虽然离婚了，但依旧和前妻生活在一起。入赘当上门女婿，不仅是为了提高生活品质，更多的似乎是逃离呀。你橘子好的呗？这俩苹果哪个？这个2块，那个3块。这个是好的吧？对，咱挑好的买，不是那个、啊。嗯嗯，不是。再装点别的，这葡萄哪个好呢？红宝石好。哪个是？东门的红宝石。这个蓝莓12，这个5块。这个呢？那个12。这个是5块的。对，这个是10块的。哎。我瞅他这外表，嘴子吧叉的，那不就那样的。这肯定很甜。这个几块？那个5块。这个包装挺好。来这个。别说你这也有样天头奉送的嘛，这个还真甜，比那个甜。装上，这甜，这是啥呀？8块钱，红心儿的。8块钱，奇怪呗。菜刚老板都说奇怪了。这个有是那个白心儿的，是奇怪的。一个一个也没差多少钱。在过日子方面，咱大爷的确是能手一个呀。买个水果先尝后买，要是水果种类多的话，咱大爷估计能吃饱。不过很多老年人都如此，对于年轻人来说也是见怪不怪。虽说大爷想当上门女婿入赘到女方，但每次相亲人家绝对不空手，这点属实值得咱们点赞。期待。你好大姐，我们来了。来了。你好小刚，你好。就推荐你买点水果，接过去吗？谢谢。我拎半天了，手指勒死了。来，拿住，掉了不管啊！别脱了，脱了吧，不行，这屋太干净了，收拾的。干啥？给你们介绍认识一下，姐叫张淑芳，大哥叫张云中，一家子。是吗？我也有时候也不怎么在家，就上长春。上长春，儿子上海了那去。姑娘儿子都在长春。都在长春。没在家没意思，就上房子你待几天。那这楼房是你自个儿买的，姑娘儿子买的？这楼房是我的。你的？你名下的？对，我名下的。你挺厉害呀。这个就关心房子的事儿哈。那你看看，我住宅是大事儿吗？这屋挺宽敞的，多大面积啊？64。64平。我把帽子摘下来，热。刚见面，咱大爷的小心思全写在脸上，别人见面都是一阵嘘寒问暖，咱大爷上来就打听房子产权。一听说产权是大妈的，大爷喜笑颜开，毕竟对于老年相亲来说，产权又是子女的，万一另一半先走的话，自己的保障随时可以失去。大爷想当上门女婿似的，这些问题他属实的考虑一下。现在屋热，老头干啥就在那屋干，我就老也记。老头是在家去世的。看不行就不行了，原来要不就要上卫生院。我寻思看在卫生院，我怕在这楼里头吧，就在这楼。那正常还是去世在这楼里，你不要有阴影。哪个楼房都有。原来没想着。个人心也挺自由的。完后来就有一回闹眼睛啊，打药啊，大夫就那。那时候，他给我打药就打岔了，妈给我打连拉带吐，哥呀，你说这他爸就不行了，这不一个人没有，那都危险。完了，我给我侄女打电话，我侄女来陪我一宿。就从那之后才有想法，才有想法，要不就不打算了。说起之前的故事，咱大妈也是一脸的无奈。虽然自己有吃有喝，儿女们也是十分孝顺，但一个人生活，大房子始终有点空缺，所以找个合适的老伴，无疑是不二之选。这无疑是迎合了大爷的意愿。
他所缺的除了一个老伴就是房子呀。抽烟不那什么吗？抽烟。嗯，说句心里话，我闻着烟味脑袋疼，滋儿那么疼。但是呢，假如说咱们走到一起了，我为了你的健康，我的健康，咱把烟戒了。你想吃啥，我每天供着你买都可以。那我也不能说，因为说就找个人把烟戒了，就是一星本一点一点的，就咔嚓一戒，那是坚决不可能的。这我懂。这样俺家孩子不用说话，孩子都得说，我妈我也着都咔嚓烟戒，这么些年都没戒。这么说吧，咱刚才在那屋往这么来哈，啊、我鼻子相当好使啊，就这一走一过，我没闻到他有烟味儿啊，没闻。屋里也没有烟味儿啊。是的，是的，嗯。烟量大吗？不得，一盒烟烟能抽两天吗？还行。闻着烟味儿，这是那我也不能为这找找头咖啡烟机，那是不可能的。我都这么大岁数，相当就找，不相当就拉倒。人家讲话了，这么大岁数我抽一杯烟了，我为了找老头儿把烟戒了。他一这么说的时候，我立刻，我心里的定盘星已经打好了，真的。不过呢，毕竟有这个家产也就了呗，是吧？这就是给他加分的一个项目。那我就不行了呗，我那小破屋还半拉。咱大爷所言极是，都这个大的年纪了，再抽烟喝酒啥的，属实不利于身体健康呀。万一有个小病小灾啥的，受罪的还是自己。可大妈是哑巴吃秤砣，铁了心，老伴可以再找，但烟都不能戒。所以咱大爷的好心，对于大妈来说，只能听听算了。我配不上人家了，不能挣钱了。你说话挺谦虚。谦虚啥？事实。那我能挣钱的时候，做买卖，是不是啊？咱不说是一个吧，在江南，你到那儿你打听打听，老人说这豆腐张、张干豆腐、五里河。这三个外号都是你打听打听，好汉不提当年勇，就说当前。当年勇，现在我也勇，是不是、啊？我身体没病，可以这样讲。那谁身体有病？那不对呀、啊，我说我也没病。那你没病是你呀、啊？我跟你说，我也是。你先说说，我想法。嗯，本动我就，貌不压冠，衣不压众，不怎么拿得出手的人，你还说啥呀？说我都怕浪费你的镜头。咱大爷也是80岁吹笛子，尽是好调子，一说起过去的故事，马上滔滔不绝起来，整得像过去有如此大的成就一般。但话说回来，大妈询问咱婚姻，咱好歹把前妻还住在家里的情况率先说出来，不然相亲到最后又因为这事不欢而散。毕竟之前大爷也有过这种例子了。最起码呢，说的也得有点社保开支的。我不说，我因为我自己是半斤八两，我知道啊，是不是？俩人共同在一起，是风助，火威，火借风力呀、啊，是不是？鱼帮水，水帮鱼，把俩人晚年度过的，你先说，度过的幸福一些呗。我打媳妇儿很幸运。别做饭了。别唠，还不用说，我能听着，能听着，嗯，唠吧。我的心情吧，我没说嘛，确实是这样。我大能力没有，但是呢，家务啦、做个饭啦、收拾屋子啦，这都不算活儿，这都是可以的。俩人嘛，不收拾我都不在乎。嗯，就不收我可以能收拾。你别说我做饭吧，我自个儿吃的都会做，就我自己包饺子，包30、20饺子，我自己包自己煮，一个都不带坏的。那谁包饺子坏完了？哎呀，那有的是下片汤的不是吗？那有，这煮饺子都是学问。在择偶要求上，咱大爷也是十分委婉，只想找个稍微有点收入的，还表示自己会做饭，上的厅堂，下的厨房啥的。不过对于大妈来说，她似乎并不感兴趣，毕竟自己也是利索人，家务啥的都不在话下。既然凑在一起了，会做家务肯定不是资本呀。全盘端，我啥都不管。你明儿说是上街买一杯凉水，我不再说你去给我买热水的。全盘端，一月1000多块钱，就全端能端上多少？全端能端上多少？那就端的份儿。那端的份儿啊？对，到份儿。假如说俩人到一起了，你说有一天在病院看病够啥呀？我别说今天呐，就是8年前。
我就交代给我姑娘儿子了，我说我一旦要是检查出来绝症不治之症，我坚决放弃治疗。那不得那病花个3万2万，你不治不治？那该治得治。我现在呢，就说我哈，我还有人寿保险。大爷始终是瞎子认真，对不上眼，只要聊起未来规划啥的，都会故意撇开话题。大妈表示就这点退休金，以后俩人有个小病小灾的话可怎么办？大爷表示自己不在乎，可话回来，咱不在乎，可大妈在乎呀，咱多少得承诺一些保障。如此破罐子破摔的态度，属实让人担忧。你看那我还旅游，那谁不旅游？我台湾北京哪都去，哪都去。那我还撵不上你呢，那我这几年那是找你哪去的？没有，跟老头啊。啊啊！有钱呢，你上哪儿都能走。这都啥呀？拿来的这是啊？照这个相花50块钱，你寻思去趟上海，别白去。我为啥走？想走这一步。张妹妹，你听好了，我就是不甘心，我辛辛苦苦干一辈子活了。妹妹，你看这是我家的买卖。这太小了，我看不清。带花镜我有，带不带？带不了。啊，那边摆了行小吃部，我的。另外，这个我感到很自豪。我都甚至到60岁的状况下，我一天木匠没学，做的四脚八叉小板凳，这是给我外孙女做的3跨斗的小床。咱为了啥来的？为了啥？怎么事就整事好说，说说你的理想。你的啥意思？怎么那个的？你看这样，你跟我说的废话，不也听？大妈也是长江里的石头，见过大风大浪。明明问咱未来的规划，结果总是提过去生活干啥？又是展示旅游的照片，又是展示曾经的买卖，可谓是驴唇不对马嘴。得亏大妈有耐心，要是急性子的，说啥也不愿意往下唠了。在电话里咨询你，我问会抽烟不？他说抽点。这行都能接受，另外呢，社保没有说了，但是呢，你有地，你有地，最起码咱别无论多少，就是种，咱们自个儿能收，得到收入；不种，包出去，他得给咱们点生活费的钱。我本着这个概念，我把地包出去，包出去我也不要钱，都想谁的地给上谁钱，我也不要。我大远小远，今儿4点我就起来的，是不是？我不找你，我能来到其他墓吗？你看他们说这么句话，你说我几早4点就起来了，为啥？我就想创点。你为了啥？你为了看老辈儿？你要不为了这，你能来？那我5点起来，我跟你说，我跟谁说？你是为了你自己来的，你是为了谁？还为了我？我4点就起，真是光着身子拉磨，丢了一圈人呀。咱大妈只想和大爷聊未来生活，可大爷不断的绕开话题。总之就是自个很优秀，甭管未来啥样，俩人先处了再说。甚至还计算起了大妈家的地，这对于老年相亲来说，完全是门板底没，管得宽了呀。不管的收入啥的，那都是大妈的东西。俩人还没凑在一起呢，都开始想到别人的地上面了。啊，现在还在优住呢。啊，现在还在一屋住呢。那不叫一个屋，怎么说一个屋住呢？他住他的，他吃他的，我住我的，我吃我的，都自个儿做自个儿的，那挺可笑的。可笑，互不干扰。我进屋我把门都得按里边，我都划上锁上。那一家不一家，两家不两家，那啥呀？你就这么的，那指定是不行。咱俩就假如说哈，就真成了，说不在我这住，上你那住，那是啥呀？那是啥呀？我不去，能住了。我为啥就要找倒插门呢？有房子我过来呢。那你说你离婚又搁一家住，一家住我们俩没有，咱俩就是说跟你俩在走到一起了，说咱俩有个交业不严，你在一屋住，你说你回你家房去了，谁知你俩在嘀咕成不成啊？哎呦我的，谁那这心里谁没有啊？不用唠了，那根本那都不行。是不用唠，不用唠，没事儿。要说咱大爷属实有点贪婪了，咱的条件本身就是一瓶子不满，
半瓶子晃荡，又想入赘女方家里当上门女婿，又希望女方也得出点钱能养活自己，同时还建议大妈把弟弟的收入也拿出来，否则俩人生活费不够，这显然是不可能呀。再或者就是把大妈给当傻子了，别说是咱这个大妈了，任何一个大妈都得拒绝啊，鼻孔喝水够呛呀。咱大爷是理想主义者，啥事都往最好了想，明明是个没有现实基础支撑可以寄回是义无反顾，连续相亲多次都未能成功，咱多少得想一下原因。和前妻离婚还在一起住，这对于相亲的大妈来说肯定无法容忍。如果要是我住的话哈，我估计得扔两车。一车都没动，这些个东西没有一样说的我能留着。现在留一个电视，留一个这个沙发，也许留，剩下没有一样留着，全都得清理走。这我一瞅，这哪，哎呀妈，可急死我了！真是刘姥姥进大观园，大开眼界啊！咱傲娇大姐刚一进门，就觉得人家生活没当四人，又小又娘，还直呼大哥家里全是垃圾，就算是十几个轮子的大卡车，估计一趟都装不下啊！真是一点不怕得罪人呀！自己没有房子是吗？没有，我那个是160平左右。那么大的房子啊。我自己挣钱给他买的房子还不算，我还给他买个二手车，我还给他结婚，我一点结婚都没有。你给他买房子花多少钱？50-60万吧，二手车花十多万，差办婚礼那时候也就10几万吧。那你前前后后得花了70-80万呢。也差不多。花这么多钱给儿子买那么大房子，为什么不买两个小的儿子他们住一套，你自己住？那时候我基本上就是对。对这方面挺失望的，我不想再走了，就想买个大点的房子，他们结婚了之后我给他们照顾照顾家，带着孩子。天空一声巨响，咱大姐闪亮登场，真是城墙上的守卫高手啊。咱大姐腰包里的实力还真是不小啊，靠着自个一个人的打拼，不仅给自个买了一套160平的大房子，而且连着儿子买房买车加娶妻都给人家一条龙全包了。谁说女子不如男，前前后后花了100多万，愣是没落下一点饥荒。那时候就是企业的一个小会计啊，也生活不了啊，我就要哪找活去。你给人家借点账了，给我3块钱一个月，或者给我5块钱。我上班的中午了回来，我就整那个铁的那个水桶，整一水桶的包子，我从这头走到那头，我一天挣3块5块的。完了我早上孩子扔家，我上那叫78线骑自行车大麻袋驮那个，一开始是买点菜不会，后来人家不要的捡菜回来，整把那个小把，反正这么一点点的，省的没有那么再省了，那就是从嘴里边省下那些钱，一点不花。我就想把孩子养好，我那跟别人家都是不一样，那时候我没想买房子买地，我就想把它供成一个和人家有出息的孩子是一样的，哪怕你不能上大学，但是你必须你得自食其力，你能干点啥，不能成为什么那个坏小孩啊，还是那个有家教没家教的那种啊，那是不行。真是唱戏的淌眼泪，可歌可泣啊，可怜天下父母心。咱大姐一路走过来属实是不容易，无论啥脏活累活人家都干过，添了半头白发多了几层皱纹，这一切的一切不都是为了自个的孩子。咱大姐一辈子没亏欠过任何人，唯独亏欠了自己。握手啊。你好。好，今天天气挺不好的，头一场雪。不行，不是我想要的那种，没有阳刚之气，又小又娘，又就不能说太多。长相还行，主要又没说没病，脾气好，俩人性格能整合在一起。看看那个我李叔家里干不干净？反正总这样。挺干净的。我就这块，我就这块。啊，这是你的卧室啊。咱们再看看那边那屋。这屋原先老伴儿给我住的，现在堆一些个乱七八糟东西。啊，东西好多呀。小孩子用的玩的东西啊。那这一来就到一屋地，完我就给他装在袋里，少倒点。哎呀，这东西好多呀，看看那都满满的呀。那都是窗帘垫子啥的。太多了呀。哎呀，你太富有了。
哪有啊？哎呀，真多呀，东西啊，后太会过日子了，东西都多多的。真是土地庙里填窟窿，不妙啊！本来想着能借着冬天第一场雪，他朝若是同淋雪，此生也算共白头。没想到大哥大姐一见面，人家两个就直呼没看上。大姐想找一个阳刚靠得住的人，就算是天塌下来有老伴扛的，自个身上也落不着一点灰。直言大哥个头太小，看着娘们唧唧的。没想到大哥那头也是直言不喜欢，真是穿着皮袄打赤脚，凉了半截啊。我平时穿的衣裳，这底下这边裤这边衣裳，这个里边是那个夏天的，这是现在穿的换的。挺干净利索。他根本就不会生活，他也不会穿，他也不会带。别看你看他满屋东西，就这些东西，没有一个说的能让自己提高品味的，能给自己带来一种美感的。我也看了刚才这一柜。垃圾箱里没地方搁它，没有个一个像样的，能拿得出来。我虽然没有衣服，我拿出一件试一件，我都喜欢，我穿哪个都行。如果这个不要了，你一会儿也别待，必须得走。咱看这么亲事也是，华佗摇头，没救了啊！别看咱大姐嘴上说着人家干净利索，其实心底是百货大楼卖西装，一套一套的。直言大哥是玻璃棒槌，中看不中用，堆得半人高的东西没一件用得上的。就瞅大姐话里话外的意思，是觉得大哥买的东西太便宜没档次。别看衣柜衣服多，但是没一个奢侈品。真是唱戏的腿抽筋，属实下不来台啊。咱大姐相了亲还相出优越感了啊。东西可实在太多了，没有一个地方不满的，全都满。哎呀，我就觉得我这身上好像绑我似的这么累呢。而且他这孩子东西什么的放着，整这收藏间，你说你留这些东西十年八年用不上，这状态就是市场那个5块钱一拽一个，5块钱一个，市场我们的市场有的是，现在都没人用这玩意儿了。我现在虽然我这么困难的，我也是那个亚麻绒啊。你就是你进屋一瞅，是不是一家人家？你就这玩意儿，这说你这地下这一包小一包，哪个是有用的呀？你瞅瞅这屋，你再说你没有一个这家人的。你就说那段绳子，你说那段绳子，啊，你看这玩意儿，这我结婚的时候我就8几年都没这玩意儿，真是断了线的风筝，没指望了啊。大姐对大哥家里是一言难尽，逮着红娘就是一顿唠，大到家里的整体布局，小到铺的床单，都没能逃过咱大姐的碎嘴。开了闸的水库止都止不住，直言大哥是一瓶的不满半瓶的晃荡，上不了台面，要品味没品味，要档次没档次，整的咱红娘没你攒着手都不敢说话了。那咱家哪有那样条件？我前段时间收拾房间，我家的房间可以说还算挺利整，但是我非常愿意扔东西，就是没有用的东西，我认为现在就不用了，也绝对不再留。这小没有趣的东西，我一瞅哪样必须得尽量，就是倒出来充分的这个空间，让这个人来占用。你就是收藏型的。什么玩意都收藏，都舍不得去扔掉它。我不行，我是，就是这件衣服，反正我喜欢了，那我就总留着它。我真的这件不喜欢了，就我瞅都不愿瞅，我立刻我就让它，就给它弄没。像什么小小的小板凳啊，这那事的，我只能留一个，我就眼神用就行了，那就通通不要。这屋如果要是我住的话哈，我估计得扔2车。一车都不对不，就。这些个东西没有一样说的我能留着，现在留一个电视，留一个这个沙发，也许留，剩下没有一样留着，全都得清理出来。包括你那个什么锅碗瓢盆啊，用4个碗可以留10个，盘子你用8个可以留10个，其他都一个不留。到时候地方的空空明敞亮的，我一收的时候就心里非常之得劲。就是我一瞅这张哪儿，哎呀妈，可急死我了。咱大姐骂东骂西说了这么多，可算是能坐下来好好跟大哥说两句了，也是直接开门见山。直言大哥家里垃圾太多，四个就喜欢宽敞亮丽的环境，咱也是无功吃萤火虫。
心里有数啊。大哥之所以不把东西都扔了，舍不得花钱是次要的，但实际上看到家里满满当当的东西，就能心里头觉得是一个大家庭的样子。自个一个人孤单寂寞了半辈子，心里头空荡荡的就算了，可不想屋里也是空旷冷清，说话都听不懂。这种说话跟我简直我就进行不下去了，表达能力太差。你说这个，他说那个，你有什么爱好啊？我没啥爱好，一样都没有。那也没，我也没爱好过啥。那你一天就这么孤独的怎么生活啊？怎么熬时间？怎么熬时间？哎呀，你说我也不会打麻将，也不会下象棋，我也不会啥，就玩这玩意儿，跟啥也不会。那你这一天一天的，那你都做点什么呢？就在家里头围着这些个小屋，挨着个挨着个的，就这么样转悠吗？虽然说大姐是打心底的看不上大哥，但是咱来都来了，趁着天不黑再做婚又有何妨啊？一问起大哥的兴趣爱好，人家是麻将不打烟酒不沾，大姐这三寸不烂之舌就又发力了，咱也是司马懿扶诸葛，甘拜下风啊！大姐前前后后说了这么多，到了这回居然还是手到擒来，唾沫星子是根本都用不完。这没事儿，我下去那个上那边，当然不有个小五层小楼吗？那楼底下每个楼上连那边都熟悉了，住时间长，我都快堆唠唠嗑。你不感觉无聊吗？没啥就感觉什么没聊没聊的。我没有上楼下楼上的，就是跟他们说话的那种习惯。我都住好多年了，我楼下的邻居什么都不认识。你这爱好啥呀？都唱歌了，跳舞了，游泳了。我从来不下楼跟人家唠唠嗑了，或者怎么地了，这一回都没有过。我不习惯跟他们去说话去，跟他们说话没有共同语言。他们一整就说的，你家长了，我家短了，你买点这个菜了，我买点那个萝卜的，不可能都说一家，说自己，说你我他的。那要少说人谁的话，那不就八卦吗？那你说多了，天天说这个讲那个的，今天得着你了，明天得着他了，后天我们又整的脸红了，不乐呵了，就没有啥意思。我对那个不感兴趣。没给楼下唠嗑，不唠这个。西北玄天一朵云，乌鸦落进了凤凰群。咱大姐这是金凤落入了凡间啊！觉得邻居们都是人多嘴碎，没事就聊八卦嚼舌根子，可不愿意跟人家有半点接触，多说了半个字都担心脏了自个儿。毕竟人家可不是一般人，咋能跟这些乡野村夫同流合污？本来咱大姐就觉得大哥没档次，对人家的印象本就是跌入了谷底，这下好了，一下子就跌进马里亚纳海沟了。所以我就说的。我说的你天天这样似的，你不觉得无聊吗？天天你就说孩子上楼下往那一站，傻了喝的听人家，不说不行，说了你天天说点啥。其实以我理解这个事儿哈，就像你也希望找一个倾诉对象，你可能去写书啊，写点东西啊，表达一下你自己。他呢可能用另外一种方式，他去跟别人聊聊天，跟别人倾诉，听听别人说什么，然后这不也是一种互相交流吗？我吧觉得太无聊了，那事那不是应该常常说，偶尔有一次哈遇到了，或者是老邻少亲的哈，咱们唠唠嗑啊，进进去，这个都是在情理之中。你要说天天拿这个事儿，我接受不了，我们不是一个层面人。就我下唠嗑还说东家长西家短的就不好，不，我从来没唠过，就是谁家这人啥样那人啥样，谁家啥样，我从来不唠那。我下一他们唠我听着，我能有的唠干啥，能说两句就当笑话，性格不一样。我对这大哥呢，就是我们俩脾气性格呢好像有点不合哈。咱俩脾气吧不一样。生活方式不一样。我自狂歌控度日，飞扬跋扈为水熊。咱大姐自命不凡，自个一介女流之辈，达到了大老爷们都不曾达到的高度，是打心底觉得自个不一般，觉得大哥不是和自个一个层面的人。咱也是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辉煌时刻谁都有，别拿一刻当永久。咱年轻的时候在指点江山，风姿绰约，现在不还是人老珠黄香消玉殒，走投无路上来相亲来了，可别再自食其高了啊！就是做个朋友吧。有合适的我再给你们介绍。对，我们的心我就托付这孩子们这个身上了。慢慢能碰着合适的。好。
有缘千里来相会，无缘对面不相逢，最后也是相亲失败，遗憾退场。那咱们就祝大姐早日找到有层次有情调的高富帅。说这房多大，姨？他这房子可能是63平吧，不是我的，是我侄女的房子，他借给我住的。那你跟这住多久了？我呀，我爱人死1年多了，我住1年多了呗。他家搬走了，孩子上学在那个高新那边。他在这边远，对，完他说你先住吧。那你的房子呢？我的房不卖，给我爱人治病了吗？我爱人有病，把房子都卖了。那时没有积蓄呀。天空一声巨响，咱大姐闪亮登场，真是唱戏的唐眼泪。可歌可泣啊！都说夫妻本是同林鸟，大难临头各自飞，但是大姐讲的就是有难同当，有福同享。大姐和前夫日子过得是没想到老天不开眼，爱人得了不治之症，大姐是砸锅卖铁，没给自己留一点后路，不仅花光了所有积蓄，还把房子也搭进去了，却没想到仍然落了个人财两空。咋理想？哪儿不理想？我看你长得那样了，精神没气质，像他穿戴根本都不行，多土啊！我的气质多那啥呀？那一瞅我就跟别人就不一样。就他长那样，我给配他俩来回不好，他也不好使。年老不知大哥好，错把老李当成草。大姐一上来就觉得大哥又矮又丑，把人家骂得体无完肤。做人留一线，日后好相见。大姐是一点不为自个留后路啊。上次相亲为啥因为啥没成啊？第一个性格那个不行，他和我过日子的观点不一样。你过日子，俩人以后过日子观点是啥样的？我这过日子就是，我这勤劳勤俭过家。那叔就是你根据上一次相亲到现在，找老伴上有没有啥变化？就是这个择偶标准上。没啥变化，一个身体好就行。身体好，其他脾气性格好一点。吃完饭就吃饭是营生，吃完饭你愿意跳跳舞啊，叫那文庙。你愿您养个这也行，爱好也支持。别打麻将就行。别打麻将。对，我不会玩，我啥都不会。那为啥也不喜欢另一半玩啊？我战友聚会没有战友，也是老伴没了。他说一个，就是成天玩，也不做饭，做饭还得招，回来吃饭还得招呼他。就是成天打麻将，那会儿强把他整走了。这么回事。天空一声巨响，咱大哥闪亮登场。上次相亲是以失败而告终，秉承着世上美女千千万，这个不行咱就换的原则，咱大哥也是没有就此气馁。这次铁树开花再逢一春，也还是不改先前的准则，找一个会过日子能说话唠嗑的就足够。那咱们就骑驴看唱本，走着瞧吧。哪个门啊？这边跟这边。这个呀，小车篮可小的。里面还有个门啊！哎呀我的妈！他这是几家呀？一家。就一家啊？来了。他家养小狗了？不是，隔壁的小狗。哎，你好。鞋吧，这鞋买的吧。行，都搁这儿行，搁这顶行。坐。这就是那个叔的家。挺好，握手啊！第一次见面，不咋理想。哪儿不理想？我看你长得那样了，精神没气质。啊，这沙弥，这鼠长得多精神呐！你没想中，长得还年轻，没想中。真是穿着皮袄打赤脚，凉了半截啊！大姐一见面就直呼没看上，觉得跟自个心中所想的意中人出入太大，也是胡同里赶猪，直来直去，直言大哥要精神没精神，要气质没气质，甭管咱红娘在旁说啥好话，总之咱大姐就是三个字没看上。演动物演员不是主要的。那首先演员是不是挺过关？中午这太太瘦了。你喜欢胖乎点的？对，但身体上丑的不行。啊，叔身体好，没啥毛病。丑到他那样子，你就觉得叔瞅呗，是不？你觉得瞅着不健康？对。我没啥毛病，
瘦他不是没病吗？搁那个200斤东西，我猫腰就能拿下来。啊啊，就是现在身体非常健康呗，是不？嗯呐，本分人还挺本分的，挺老实的，说丑的、也是过日子人。像他穿戴根本都不行，多土啊！我的气质多那啥呀？那一瞅我就跟别人就不一样。就他长那样，我给配他俩来回不好，他也不好使。真是土地庙里填窟窿，不妙啊！大姐不仅觉得大哥没长相没气质，而且就刚进家门握个手的功夫，就觉得人家太瘦身体不好，咱也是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话都没好好说一句呢，咱大姐就已经看出来这么多了。要是一会再聊聊生辰八字，咱看就连大哥的银行密码都能看出来。都说相亲眼缘占一半，再加上男追女隔座山，女追男隔层纱，咱大哥可得加油鼓气了啊！是你先问我呀、我问你，我先问你吧，你都有啥爱好？我没啥爱好。啊，像麻将啥的，都不玩。麻将、下象棋我都不会呀。你喝酒抽烟吗？抽烟一天能抽个3-4颗吧。喝酒，摸一天喝，摸一天不喝。啊、你问完了，就是啊。就问问叔想说的是，就问问爱好啊。对呀、你属啥的？我属马的。啊，也属马的。啊。你也属马的。啊，我也属马。家有子女没有啊？我没有孩子。有房没有啊？我没房子。那现在跟哪住呢？现在在侄女家那个房子住呢。为啥没有房子？是因为对他给补充。对，以老伴生病的时候，房子都卖了，给老伴治病了。身体呢？我身体好。那跟哪退休的？我是宜热的。现在开多少钱的退休啊？我开2200。你都有啥爱好啊？我呀，我早晨出去跳广场舞，别的我也没啥爱好。他那倒没事儿，就是除跳跳舞啊，就那文庙进都动动会，那倒我都不反对。真是老奶奶钻被窝，给爷整笑了啊！知道的明白，试试头一次上台相亲，不知道的还以为这是把你问我答呢。这俩人是一问一句，我答一句，说话是简洁明了，不掺杂词。不过一说起自个的家庭情况，大姐膝下是无儿无女，房子也是住的侄女家的。一听说大姐喜欢跳舞蹦跶，大哥就直言无所谓，房子没有咱的1亩8分地也够住。这要是娶回家个会跳舞的媳妇，隔壁老王进了都得绕道走。我一共俩儿子，就俩儿子。俩儿子。大儿子是，电梯公司的台长，小儿子给百脑汇销售电脑的。俩还负担太大。也没有啥负担的，我这一年的岁数大。那也不行呢，你成家了，他也不知道。那你看我家这个，他家孩子成家，那时我俩过日子，孩子也总回来要钱啥的，我们也都给。那是经理，这是台长，都有房都有车，这条件呢就不用说了。那要差我那住，我个个我一个人住这么100多平的房子，那也不行。我不想找这样条件的，他这条件不行。那你想找的是啥样？我想找一个讲话的，就跟我这个条件差不多的。哪方面？没儿女。那这也不能是硬性标准呢。那不一定啊。哪上哪碰那么多没有儿女的呀？那慢慢碰呗。真是冷会里爆出热例子，意想不到啊。一听说大哥家里有孩子，大姐马上就坐不住了，直言有孩子以后负担太大。红娘也是扁的挑水，心挂了两头，人家儿子早都已经成家立业，买车买房娶妻生子的事早就翻了片了，哪还来的压力这说。这是特性，上哪找没有儿女的老头啊？没有儿女老头就早上敬老院了，上老年公寓了。这么大岁数，咋像我这么69、70都是68，小腰板溜直一点并没有。像我这条件，这人没有儿女孤独更不行。咱们这思想，你过日子就过的是人，没人你没有后代呢，你没过的过人，这一见小孙女孙子，这多高兴啊！我就想要有一个气质，穿戴上瞅的能说得过去。像他穿戴根本都不行，多土啊！我的气质多那啥呀？那一瞅我就跟别人就不一样。
就他长那样，我要给配他俩来回不好，他也不好使。你不行就落到这儿吧，我还有事儿呢。我情况这情况，你要看看吧。这个情况不行，咱们认识一回，做个朋友就完事儿了呗。咱认识了就是个缘分，是吧？行，啥说没有？啊，就当认识了个朋友了呗，没事没事，对不对？啊，那走啊，那走吧。行，好嘞。哎呀，谢谢你们来一碗不晚，谢谢你们来一碗不晚。走了，原来不晚，原来不晚。嗯，走了。大姐就想找西夏，我是无语的，咱都看蒙圈了啊！有儿有女以后过日子，有个啥大事小事，老夫妻俩也不用磨破头皮了啊！最后也是相亲失败，遗憾退场。西夏无儿无女的孤寡老人，这可是不好找啊！还真是给人家节目组出难题了。进屋边我一瞅，我还说不哥，端个碗那不行，那档次绝对不够，穿的舒服也不行，咱这么说。俗话叫做牛棚里养鸡，架子怪不小呀。咱大爷这番狂言，在往常换来的无疑就是调侃，可这次却是例外，原因就是俩人的确不搭配啊。坐在一起知道的是相亲的，不知道的还以为是刘姥姥进大观园呢。你好你好，你咱坐咱坐，别客气别客气，坐坐坐坐坐啊。哎呦，咱这人不少啊。哎，你给我们表妹、那两个是朋友啊。您相亲咋还想那个就带这么多人呢？自己不太好意思呀，自己紧张啊，自己紧张。嗯呢，您现在的亲友团人可不少。首先出场的大妈，她的条件属实不敢恭维，往好听了说就是三无大妈，往不好听来说都快赶上流浪了，没车没房没存款，连子女也没有。对于老年相亲来说，这样的条件无疑就是垫底的。不过家家都有本难念的经，缘分这种事咱真还说不清。在家也老唱歌啊？嗯呐。我上次给你打电话您不是说吗，说那个自己喜欢唱歌，那个 KTV 啥的平常来吗？ KTV 去过一次，就去过一回。嗯，跟谁去的呀？嗯，跟我表妹。也是跟表妹去的。嗯呐。啊，丛中最鲜艳，真是小姑娘出嫁头一回啊，还没开始相亲呢，咱红娘先领着大妈去唱歌了。一方面是想圆了大妈的梦，一方面是大妈太过于自卑，连和红娘的基本交流都有点难以打开心扉，这无疑不利于接下来的相亲呀。不管咋说，咱人穷志不穷，幸福都是靠争取来的。咱刚才不是在那个 KTV 里，我看你唱的不挺高兴挺开心的吗？嗯，能看着你挺愿意唱歌的。挺爱唱歌啊。然后那个感觉你自己唱的就挺好的，为啥就是不太愿意展示自己啊？对，就是真不太自信，因为人家都有老鸨嘛，因为我们有老鸨嘛，这低保就感觉就是比人家就像第一等似的，就感觉那个心理。现在我听那个看电视不也是一般都要求那个医保都是那个像单位里头，我要有的话那也不能找对象这么费劲，真的啊。觉得自己经济基础上没有别人高，可能相对来说。对，就是就感觉自卑一点，多少有点自卑。我是那个离异的，就是我们过了整七年，因为没有孩子那个离婚。那我看您就是之前跟这个爱人在一起过的时候，俩人都挺好的，各方面感情。嗯，挺好的。咱大妈这一番话无疑是反映了部分婚姻的弊端呀，那就是丈夫上班，妻子在家相夫教子，没有任何工作能力。虽然这样的生活看起来十分甜蜜，但对于女性来说，一个好的经济基础无疑是自己的保障。咱大妈悉心照料丈夫，结果离婚后自己却是一无所有。没什么，老干活，经常工那个收拾卫生啥，收拾还也不错。对啊，我要是一般的时候都是那个地，一般的时候一般拖一遍，有的时候那个基本上还要是干啥的话，都是两遍，早晨拖一遍，晚上拖一遍。要求身高1.7-1.75，身体健康，有楼房的，那个有老板，工资2500-3000，身体好一点，没有三高，不抽烟，少喝点酒还可以，那个正经过日子，就是实实在在的，不要那个花说柳说那种，因为我是实实在在过日子的，不会说是那个想要说是今天过你过了，就是干啥看你不好，说是明天就走那种，不是那种人，就是实在要过日子，就找这种人。
真心实意过日子。我那个是这样，我看您就是自己这个要求定的都挺明显的呀。嗯，就是您自己心里有想。我就是按这个标准的。要说择偶要求，咱大妈也是十分务实，但对于明白人都能看得出来，大妈想找一个老伴，很大一部分原因就是提高一下自己的生活品质，而她的优点就是会过日子，是干活的好手。除了这些之外，大妈并没有任何王牌了。依照以往的相亲案例来说，这样的条件估计也不太好找。一天收拾几遍的？一天呢，早上一遍，晚上去整一遍。天天整两遍？对。我看咱俩唠嗑还总吃饭，那个吃饭一天吃三顿呢。三顿，天天都吃。天天三顿，天天做。那没啥事，就自个儿做点饭。你给我看看呗。看啊，做啥饭？这小厨房也不太大。啊，这是燃气的还是电动的？燃气的，是不是？现在是煤气的，他还没整呢。今年说整没整到现在？今年刚弄啊。嗯。儿女朋友回来行不行？不回来，一般没有时间。没有时间回来。没有时间回来。哦。一天老忙了。我看看他做点啥菜系，我看这冰箱都不小啊。今天也没有啥。和咱大妈相亲的大人完全是老掉牙的胡，熊心在找老伴这件事上无疑是一点都不含糊，家里面打扫的一尘不染，一日三餐一顿都不落下。虽说是一个人生活，咱日子也是过得有滋有味，那对于观众来说，大家的要求啥的自然不会低啊，毕竟有自个的房子，每月还有好几千的退休金。现在我家孩子老忙了，下下班都得九点钟。忙啥呀？天天决定在上班。他是我那个整双眼皮的，纹眉。啊，微整。对，纹眼线的。啊。纹美甲，减肥的，开这玩意儿。哦。要不下班八九点钟这得，特别晚了。哦。我家孩子是过年回来，要没有时间。就平常您过去看他们。嗯。我姑爷得在加油站，也没有时间。都忙。对，都忙了。那你小外孙子呢？小外孙子上学。小的时候，女儿无疑是父亲的小棉袄，但长大后，无疑就是断了线的风筝，必须得撒手了。虽然儿女们事业有成，但对于大爷来说，他想要的无疑是简单的陪伴，所以现在找个合适的老伴，无疑是最好的时机。在要求上面，大爷只是要求简单唠嗑，做饭啥的不是啥大问题。那按照这个条件的话，无疑是闭着眼不愁挑。找一个老实巴点的，我不能找渣。啊，话少一点的。对。为啥呀？找渣乎那个什么，我本身吧，我就不咋的，不是太乐意吱声。你找个渣乎的，我寻思找个老实巴点的，这和咱过好后半生就行呗，是不是？咱都六十了，六十一的了。我看那个俩人在一起的，更多的不就是互补吗？找个太老实，俩人在一块都不愿意说话，咋整啊？那也能唠嗑，我也听他唠嗑。那我看您对生活的各方面要求这么严格，那对那个另外一半啥的有没有什么更严格的？也没有什么太大要求，这么大岁数了，人家又来了，咱差不多就行了，对不对？也不能说这么干净。那差不多了，那都有哪些方面？这干净，你太干净就属于洁癖了嘛。在相亲这方面，大爷说的也是简单直接，把宠老伴的想法说到淋漓尽致，但幻想很美好，但现实很残酷呀。越是要求简单随意的，越是碰不到合适的。毕竟咱大妈和咱大爷压根不像是一个生活圈的人呀。601。哎。哎，王主任，请进，请进，请进。给二位介绍一下，咱是那个姓冯，叫冯叔叔，这位是胡阿姨。啊啊，走吧。领我们简单逛一逛呗，是不是？啊，怎么不爱说话了呢？要我也不能说话啊。进屋吧，我一瞅，我还说不哥端个膀，那不行，那档次绝对不够，穿的舒服也不行，咱这么说啊，你怎么也得差不多，人上哪不有几套衣服吗？裤子咱这衣服还不得有个几套啊？你这穿的舒服也不行，再说，上哪咱顶不住手？你别看我长得丑，你怎么穿戴你也差不多。挺好的，刚见面感觉挺好的。嗯，然后那个我看那个就互相给你二位介绍的时候，你俩二位都不太能说话呀，是不是感觉？嗯，真是唱戏的腿抽筋，彻底下不来台啊。俩人刚见面，知道的是相亲，不知道的还以为是姐弟俩呢。毕竟大妈的面相属实是有点老了，大爷的评价也是十分直接，直呼大妈领出去都丢人。毕竟大妈的所有举止言谈
都有一种上不了大雅之堂的感觉，但大妈却表示想要努力争取一下。但话说回来，圈子不同，肯定不能硬融呀。嗯，离婚那个35年了。离婚35年了？离婚25年了。啊，25年了。太紧张，离婚25年，因为没有孩子离婚的。我们结婚就没有房子，一直就是也是租房住。完，我是离婚之后也没有房子，就是都是在一直在租房子住。离婚之后他就走了，我们也没有联系。我也打工，在这个羊毛市场绣过花，也在饭店食堂也打工，一直就是打零工的。但是薪酬也挺高的，原来要求也高，现在标准也降低了。我要找十年十日过日子。嗯，不抽烟，少喝点酒还可以。嗯，喜欢那个锻炼身体。比起往日轻松诙谐的相亲，此时两人坐在一起都是如坐针毯呀。大妈明显太过于紧张了，在个人经历方面也没有太多的故事，只是离婚和打工，这无疑是个女强人。不过大爷明显不在乎这些，毕竟俩人压根都不是那么合适，唠的再多无疑就是走个过场罢了。我知道那个咱叔叔吧，平常特别愿意做饭，反正一人三顿饭顿顿不落。我也是，这基本上不吃剩饭，就顿顿做。对，嗯，但是刚一个这个女人吧，就一天三顿饭，对对，就是挺平常。对，但是搁一个男的真的这是那个不错，好男人。反正我都包饺子，人家没事我就包，一次就准包。啊，一个月也得包个5、7、8回的吧。啊，男的真的一边都在外边吃，不愿意在家做三顿饭，这基本上。对，都在家，我自个怎么做？嗯，我拿做饭不当回事儿，做饭做面食了，还行。是，我也喜欢做饭。都自个做，一般的做饭也不费劲。男的很少。对于咱大爷，咱大妈此时依旧有一丝念想，说话方面明显是顺着咱大爷的意思。对于观众来说，没有金刚钻压根揽不了瓷器活呀。咱要是自己真的没啥条件的话，完全可以告诉红娘，让红娘帮忙筛选一下，但此时的起步属实是有点高，别说争取了，只能算是积累相亲经验了。俩人这万一个心，我万一处想说，也别说分出过日子，别分出你我来，对不对？嗯，男的在一起呢，都在走向一起才能往一起过呢。自个儿这玩意儿现在过吧，咱说也反正挺孤单的。你得找这一辈不是一天两天。要是过日子嘛，两个人必须得你俩还得同心合力，你俩互敬互爱、宽容忍耐，就是互相包容、互相理解，就达到这一点，才能真正两个人能过上幸福的生活。你俩总在这儿去也不行，对不对？那不是一天多少的，那得二。后半生还有真的二三十年呢。嗯，过日子不是我了解的，那个啥呢？平常生活上呢，或者脾气上呢？我看俩人没，我没脾气啊。要我和俺家我老伴儿一样，我也没有脾气，俺俩就那不红脸都。大妈是蚕宝宝地嘴，出口成诗，顺着大爷的择偶要求，发挥了一些自己的见解。虽说大爷说的十分简单，但不意味着人家真的十分随便。他想找的无非就是稍微有点条件，看着顺眼，知书达理一点的，这些咱大妈显然不符合呀。而大妈想找的就是条件比他好一点的，道不同不相为谋呀。他说他会做饭，做这做那的，那都这个点是有点优点。我这人来咋的？就我没今天说，你换个做饭，谁我哄谁做，你不做我就做。像他他得上班，最后我和他走向一起，他得上班。没有钱交也没交社保，社保现在可交不起，现在钱太多。嗯，也得好，也得不少，是不是？对，30万呢，现在可交不起。大伙姐妹一凑也得交个劳保，你看没有房子你好整，没有劳保你好整。那30万大伙姐妹那凑不起，谁家不都有？而人家啥的，这人家都有，也有人家讲啥的生活嘛，能不像说3万2万的家的。嗯，所以我觉得钱不钱其实不是太重要。是，你上班，你到时候你不肯定工资还吗？低保生活费也够了。正常咱姐这个生活状态其实也还可以，就是还是更多的注重生活质量还好。对。对吧？你这钱多了少了啥的，其实我不在乎钱多钱少，但是你，人家瞅这人的顺眼，真心实意过日子，人家啊。
如同刚才所说，俩人压根都不是一个圈的人。大妈还表示想努力争取一把，果然在养老保险上面马上就发生了分歧。对于大爷来说，养老保险不是啥大问题，没钱几个人凑凑就行了，但对于大妈来说，这是难于上九天。大爷不知道大妈的苦，大妈不知道大爷的富，所以刚见面得知大爷没相中的时候，大妈就应该换下一个呀。你现在没有老板，他就一瞅吧，我说话真尬，他这个一整的，我俩档次不是一个档次，就感觉生活不在一个品质上。你是这么想的对吧？对。那你有没有想过，其实我感觉阿姨这个品质还挺好的，你感受到了没有？对，我知道，我是才这么说。好像有话，不想表达出来那种，就是在心里装的那种。那你生活当中更愿意跟什么样的人去接触？我愿意就是还是把那个心里的话说出来，这种人接触。你觉得这个能互相好沟通？咱叔叔是这样的？不是，他是那个心里有，嘴不说。爱藏心事那种。对，心事太重。我不是他理想的目标。没看上我啊，就是说还是，或者是演员方面啊，或者是其他原因，这我就不清楚。那有没有想着就是再争取一下啥的呀？不争取了，因为他呢就是。大爷的三观比较清醒，表示大妈是过日子的好手，可俩人明显是不同层次的，但大妈钻进死胡同里了。不是大爷没有诚意，也并不是他没有敞开心扉，是彼此的经济基础以及生活环境都不同，即便凑到一起聊也聊不出什么门道呀。也不能说大爷要求高，只能说大妈可能没清楚自身的情况呀。橘子即便少了一半，大蒜也挤不进去啊。就有一个这个就是挺私密的话，他有没有这个需要？没有。因为就是这个老年人找伴，这有很多人是有这个需要。你都七八十岁了，哪还有这方面的那啥？有，是有的。哎呀，你可拉倒啊，真是唱戏的腿抽筋，属实下不来台啊。咱大哥心痒难耐有需求，自个不好意思说，还让人家红娘小姑娘帮忙转达，看看给咱大姐气的泥鳅跳龙门，痴心妄想啊。咱不用换鞋吗大哥？不用换这都临时的，我带的树也是临时的。大哥你这怎么这些东西啊，这屋里头这不是咱们卖二手货，卖破烂的，就家里的东西不用的就都拿来打出去了，挣他妈20块钱呢。这是音响呗。音响。2016年的大力，这还有人买吗？有，也能卖个10块8块的。大哥，那还有人花10块8块买2016年的挂历呀？现在都2022年了。越久的吧，越有收藏价值。听完以后没入住多长时间。哎，看这边是大洗手间，啊，大卧室。这都好多宽敞。真好。岁数。个小点，5、6岁7、8岁都能接受点，就是颜值得有点，就是你们说的有点演员，你多大岁数都看见演员。至于其他要求吧，身体健康点就行。三五那块吧，就是我也能接受，就是啥？三五是啥意思呀？没有劳保。没有劳保，没有医保。啊，没有医保。啊，就是没有收其他收入。啊，没有其他收入啊，这叫三五。天空一声巨响，咱大哥闪亮登场，真是刘姥姥进大观园，大开眼界啊！一进门就看到大哥家里堆的杂七杂八的，说的好听了，咱大哥是会过日子，说的不好听了，就是个垃圾堆呀。不过一码归一码，咱大哥光靠着倒腾二手货，一个月都能赚个1-2千块啊！这能有30多年了吧？我32岁离的婚。那你再找伴儿想找个啥样的？能顺眼吧，就行了。至于各方面啥的，那我都不斤斤计较。那也有人相我，说各方面都相中了，就是头型，说的怕养活不起。我说那就拉倒吧，这个穿衣打扮吧，或者染头吧，并不代表这个人怎么怎么的。这是人的一种爱好，对，是不是啊？天空两声巨响，咱大姐闪亮登场。就瞅大姐嘴里说出的话，咱也能看出来人家性格火辣开朗，直言自个就是大大咧咧，眼里容不得一丁点沙子。咱大哥要真是扒开大轿娶回家了，以后说话做事可得小心点了啊，要不稍微不注意，这刀就架在脖子上了。这能有30多年了吧？我32岁离的婚。那你再找伴儿想找个啥样的？能顺眼吧，就行了。至于各方面啥的，那我都不斤斤计较。那也有人相我，说各方面都相中了，就是头型，说的怕养活不起。我说那就拉倒吧，这个穿衣打扮吧，或者染头吧，
并不代表这个人怎么怎么的，嗯，这是人的一种爱好，对 对是不是啊？咱大姐这次铁树开花再逢一春，也是诸葛亮带兵出征，从不打我把握之仗，早就已经敲定了心中所想，就是不图财不图色，自个单身过了30多年的日子，现在就是想找个能说话唠嗑看着心里舒坦的就足够，人家已不是以貌取人的主，那咱们就骑驴看唱呗，走着瞧吧。这市场里边挺受欢迎啊，知名度现在天天有人看，哎，谢谢谢谢谢谢大家对我们节目的支持啊，生活挺要的，对对对，把那帮老太太要的钱太多了没有不要的，要太多了，真的假的，什么真的都是真事儿，都是不都是托啊，哪有托，大爷你想想，我们一天那么些嘉宾上节目，我上哪找那么些托去呀？你要想找对象，他也给你对呀，说话人就是给我相亲了真是老奶奶钻被窝，给爷整笑了啊！一听说在农贸市场摆摊的老朱上节目了，周围的卖主们纷纷都围了过来，也是胡同里赶猪，直来直去，节目一次不露亲事一次不香，看得过瘾就足够，看着上台相亲的老汉一个个抱的美人归，整个人家都看得心痒难耐，但就是害怕人家找的都是托啊，但是咱尽管把心放进肚子里啊，咱节目完的就是真实相亲，绝不作秀的。先坐一会儿，先坐一会儿，先歇一会儿，行，先歇会儿。爬楼梯挺累的，歇一会儿啊。身高我也没想着，他身高他是能多，都不过1.6米，我还1.75米，那体重他有点稍胖，我就喜欢比较啥像我这个类型。饺子得吃烫烫的，媳妇得找烫烫的。啊，新观念又不一样了，新观念。个头倒不行。大哥也1.70米呢。丑了，哪有那么多，哪有那么，没那么高了。你看他没有那么高，是因为我们这两个摄像小伙子都1.80米，所以也被他显得有点小。真是土地庙里填窟窿，凉了半截啊！两人一见面就直呼印象不好，大哥是觉得对方又矮又胖，跟自个不相配，可是把红娘急得团团转，咱饺子要吃大的，媳妇要找胖的，大哥这头是一言难尽，大姐那一头也是顿感不妙，而且就咱大姐侄女的性格，追自个的老汉们从村口排到村尾，肯定不会就这样将就过日子啊。大哥因为平时不在这边生活，对对对，啥也就啥也没有，啥也没有啊，这大丑局得老贵了吧？那你拿一个，不会不会，一会儿运车时候那啥，我不拿，是给你买的。不，你拿一个，拿一个，一会儿运车时候吃。哎，大姐干啥去了？给我吃。不是，甜甜运车，甜甜运车。哎呀，这大姐真向着我呀！不是，你这瞅那难受劲儿，可难受了。人家大哥给你买的水果，你就给我装兜子里了？那再拿大苹果，大家吃，再拿大苹果。你们有水就水就洗洗，不是你那难受劲儿，瞅着可怜了。我喜欢比较有涵养的。大姐也不能说没有涵养，人跟人性格不一样嘛，对吧？一招吧，瞅着挺滑的，他外一瞅就穿这个衣裳就外露型性格，他是火爆脾气，你看就是。真是唱戏的淌眼泪，可歌可泣啊！咱大姐对待大哥合伙红娘，还真是一个天上一个地下。知道咱红娘小美女舟车劳顿，还特意为人挤拿水果倒热水，对人家红娘是细心体贴无微不至，可把咱大哥整得难受住了啊，究竟是相亲来了还是找闺蜜的啊，这心里头可真是不乐意了，直言大姐穿着打扮太外露，瞅大哥言语里的意思是害怕咱大姐红杏出墙心里不安稳啊，还是多不容易啊，你说为了咱们这么大岁是吧，快坐那吧。哎呀，多大岁了，今年呢？今年72，你呢？我64。啊，64。他的岁数大跟别人岁数大不一样。他的岁数大有点老气横秋的，我慢慢磨，哎呦我的妈呀，这接受不了。反正这事儿来的吧，也挺仓促。回去吧，我这个跟姑娘商量商量。你也不用跟你姑娘商量了，咱们吧做的就是不行。就是我希望你能找好的吧，啊！哎呀，找个你从心里往外喜欢的伴侣吧，啊！一样，彼此彼此，你也是。都别往心里去，我会给你们介绍更合适的人啊。好，有缘千里来相会，无缘对面不相逢。
最后也是相亲失败，遗憾退场。大哥大姐始终是觉得没有眼缘，光是看着都心里头不舒服了，更不用说以后低头不见抬头见的过日子了。不过也千万别伤心气馁，中华儿女千千万，老张不干老李还干。老伴生前因为玩麻将，完了因为他得的抑郁嘛，就是给他找人玩麻将，寻思让热闹点，他能够生活的能够有病能好的好的好的快点。那多长时间？十年嘛，他总是琢磨到他有病，他不想活，总是这么的。所以说就是跟他挺操劳，因为他得抑郁症以后，他是始终在床上就是啥也不干，一点不动。完了血液循环就慢了。后来得的心梗，正月初那啥就没了。好像用语言无法形容就是自己的内心的感受。就是哎呀，一是睁眼闭眼忘不了他，没有依靠了，就是那种孤独感，就好像使自己把自己推向了最低谷，就是生活好像挺暗淡的，看啥就是没有那个快乐的心情，就是这个房子我就不太敢住，就问这个事就给我折磨完了。孩子吧，说实话我也不能跟我这一辈子吧哈，是什么个性格呢？是快，干啥吧都是说啥，就是有些事儿吧哈，你就是没等说出来我就做完了，都是快到这的程度。怎么他们吧哈就慢的，就像哎呀老牛都拉不动那个劲儿，往我那就有点看不惯。你就说他家有什么别墅，有什么豪车，有多少存款，这个与我都没有关系。哎，我是要的一颗真心，就是我们互相能够说的把后半生余生过好就行。真是黄连树上挂苦杆，一个更比一个苦啊。前夫由于生活琐事压力太大，不幸患上了抑郁症，整天就坐在椅子上一言不发，看着天边的昏暗的夕阳一言不发，整日郁郁寡欢，身子骨渐渐开始受不了。回想起与前夫的点点滴滴，一切都仿佛在昨天，想抓住却摸不到，想撒手却放不下，如今好不容易走出阴霾，就看能否寻得知心人了啊。多少啊，初次见面多少了？那个女士吧不伸手啊，你就被男士被主动劝走。啊，大哥还是很绅士是吧？大姐对大哥的第一印象怎么样？一般化，就是长相不太那啥，应该说一般人呗。不是一般人，他也达不到啊。大哥就是一般人，他也不算丑，那还算丑吗？长相。我没见过这么好看的，颜值还行，挺有眼缘的，瞅着性格也挺好。爱情经不起等待，大声表白就要现在。大哥是对大姐一见钟情，二见倾心，无论是身材相貌还是性格，都是打心底的相中了。我本将心向明月，奈何明月照沟渠，没想到大姐却是一点没看上。虽然说相亲眼缘占一半，但是好在也是没有一棒子打死啊。我想问你，就是你那个房子是几楼的？四楼。四楼啊。四楼，一个四楼一个二楼，这俩房子都装修了。就因为我住电梯房比较习惯了，想住电梯房。住房条件也不行，因为啥我不愿意上他那个四楼呢哈。我不是说我现在你看有点工资就扬帆起来了，那啥不是那个我这个腿吧哈，也是头六年嘛，因为这个膝盖卡一下子，卡一下当时造成骨裂，完了养了好几年才养好，所以说现在吧哈，就是上楼我就给我一种心理压抑，就不愿意上。大姐，那如果说不能上他的四楼的话，你俩不能在你这儿吗？在你这个电梯这住？啊，在我这可以。我是这么想的，他没提出啥条件，说楼层高，可能客观也反映他一种心理就不太适合。也不是，他就是单纯的觉得爬楼梯太费劲。我比如说大姐说。我觉得你楼层太高了，但是我能接纳你来我这边住，毕竟我是电梯很方便，你能过来吗？我不想。山重水复疑无路，
柳暗花明又一村，大姐不是嫌弃人家没工资没涨价，就是害怕自个的腿遭不住啊。红年也是扁的挑水，心挂了两头，咱大哥要是能住到媳妇家来，那岂不是飞机上抹烟美上天了？人家是高档小区电梯房，咱这么大的年龄就怕麻烦费力，以后可没有后顾之忧了。谁知道人家是一点不领情啊。有个事儿吧，我不知道你们那好不好意思说。嗯，跟啥事都好意思说，当红娘没有不好意思说的事啊。就是在一块儿吧，不知道他还有没有，你说是，你说万一他不需要，你说是不是？那咱也就免了，你说是不是？就是十天半个月，你这个中间俩人亲密无间的时候，免得产生夹吧啥的。嗯，万一他不适应，咱就莫不如你说是吧？啊，我能说吗？你说知道只有你中间转了转了，那你说呢？就有一个这个，就是挺私密的话，他有没有这个需要？没有。因为就是这个老年人找伴，这有很多人是有这个需要。你都七八十岁了，哪还有这方面的呢？是。哎呀，有是有的。哎呀，你可拉倒吧。所以咱们就是说找个陪伴是没有这方面、就找陪伴，咱们可以做一个普通朋友。可以。这样吗？可以，尊重你的意见。大妹，你要能考票，考票，我买台车二三十万不打奔。皮匠不带锥子，真行呀。对于咱大爷来说，老年相亲这种事，无疑是舍不得孩子，套不住狼。刚见到大妈就直呼要买车当礼物送给大妈，二三十万不在话下。这想法说出来，任何大妈都心动。在这块打地里有二十年了吧？二十年了，几乎是天天吧。但是你每天来这打多长时间呢？我们一般都是固定点，我现在基本都是下午三点钟左右吧，几乎没有特殊情况不浪。那你为啥喜欢打乒乓球呢？锻炼身体灵活性，还有还能锻炼眼睛，就是那个灵敏度。它这块是属于是一个什么类型的地方呢？这个就是属于南湖的这个健身中心吗？还是什么呀？这块就是冬泳，属于冬泳的一个基地，冬泳基地。这个楼是咱们政府给盖的啊，所以它是给我们提供了一个娱乐的一个场所呗，对，锻炼的场所。对。健身狂人了。他说你是健身狂人，为啥这么说呢？就我各种期基本都做。首先来相亲的大妈，她的条件无疑是碾压很多同龄人了。有房有收入，月收入五六千元，每天都坚持健身，不仅会游泳，还会很多体育运动。虽然上了年纪，但人家一点都不显老。要是找到合适的老伴，没事出来锻炼一下，生活别提多么开心了。你平时要游泳的话，就在那边。哎呀妈，这天能下水，夏天需要勇气呀、对，夏天我们都游到对岸。夏天的游到对岸，有时候还到小岛子，然后再到那边。夏天它都有几个球，然后我们都各个球基本都游到了。夏天游泳，冬天冬泳，坚持打乒乓球二十年，还参与了健身运动。杨大姐不愧被称作是健身狂人呐。来到杨大姐家，红娘才知道大姐不单是健身狂人，还是一位文艺爱好者呀。这咋有个电子琴最简单的了，就是刚开始学着玩，就是在人民大街这老年开放大学，在那儿学呢，学能有半年吧。那能不能给我们简单来一段？能不说不知道，一说吓一跳，弄了半天咱大妈是冬泳呀，这身体素质无疑超越了很多年轻人呀。不管咋样，这的确很需要勇气。话说要是找到老伴后，也可以领着大爷去冬泳，下水是大爷，上岸后岂不是冻成了孙子？对，这个是那个我买的二手的，就是因为我那个这个不想出去滑，我是冬天滑冰，然后我一起滑冰的那个姐姐建议我也那个夏天时候在屋里边练轮滑。你冬天滑冰、冬天滑冰还有啥爱好是我们不知道的吗？还有爱好也太广泛了。还有喜欢那个就是唱歌，上西门那个南湖老年合唱团，然后这个也坚持能有十年了。要说咱大妈真是技多不压身呀，都上了年纪，不仅琴棋书画样样精通，还学起了轮滑。毕竟咱大妈的条件完全是吃喝不愁，多学点娱乐方式可以打发空闲时间。一个不幸的人吧，我第一任丈夫，我俩生活不到五年突然去世的，脑出血。因为我不考学考了几年嘛，就是心情也不算太好，所以我就是就觉得是
很多以前的事儿都是不开心不顺心的，所以就是人是比较不爱说不爱笑那种的。然后从遇到我就这任丈夫之后，他改变了我这个生活的一些习惯啥的，然后对生活的态度全都改变了颠覆了，所以现在我就非常的感谢他吧，也挺怀念他的。初三那年他瘫痪，他是二三四颈椎，然后后来是检查颈椎狭窄，就是手脚一动都不能动，就能动的就是眼睛能动，就脑袋都不能这么像咱们随就这么活动。说话可以，说话可以。说起之前的感情故事，咱大妈也是一脸的无奈，毕竟家家都有本难念的经，好在咱大妈的心态比较乐观，虽然那段生活比较难熬，但人家依旧是积极向上，光这份良好的心态属实值得咱们点个赞呀。所以其实这也是一些姐妹鼓励我说再找，要不我不想再找了。但是我丈夫他是就是常告诉我，就说的人吧哈不应该孤独，就告诉我说他走了之后就应该让我再找一个，但是我始终不想就是再迈出这一步，就觉得很难再能遇到像他这样的人。他那人比较就豁达也开朗，然后各方面考虑的比较周全，就是觉得当今社会像这样的人几乎就不存在了，所以就我对找这个事儿吧也不太抱太大希望。就是相处之前的前提是什么？感情是最主要，这两个人主要投缘，就相互的都有这种好感，然后才能结合。就是说生活费啊什么钱都无所谓的事儿，你说这越来越老了，也吃不多少，也喝不多少，也穿不多少，钱真是最不主要的了，在我的看法哈、先找一个就看着能就是我能愿意对他好的那种，然后他愿意为我付出那种，就对我好的，就这样嘛。俗话叫做百家姓去掉赵，张嘴就是钱。在择偶要求上，咱大妈三观也是十分清醒，不管外面的情况咋样，她始终相信感情，两个人凑在一起不能是搭伙过日子，而是真正意义上因为喜欢。按照大妈的要求，完全是闭着眼都不愁找呀。啊，意思要拼搏到60。哦，他还想继续工作。哎，他让我，你看他继续干，他说钱不用你投资，你跟我干就行。就让你帮帮忙呗。哎，我就不想干，我那边租房子还有钱。你这边你说，咱们就不用过于操劳，就过二人世界，他就不干。那你现在还有没有想再找伴的想法啊？找吧，是这样，随缘吧。随缘。要碰上随缘的哈，三观一致的，条件相当的哈。脾气啊爱好啊都接近一点的，这样我们生活起来吧恐怕是有点情趣，是不是啊？实际上生活起来比较摩擦少一点，意见也少一点，生活也就平和一点，温暖一点，是不是、幸福一点。和咱大妈相亲的大人，他这个条件完全是捧着鲜花坐飞机美上天了，月收入5-6千元，还有3套住房，光租金啥的完全够日常开销了。对于那些还在不断工作创业的人来说，大爷已经正式进入到了老年生活。那对于本期的大妈来说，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呀，大妈也是享受生活型的，而大爷也是如此呀。人家没有特意要买，老远了你就去，要开走太长时间，还在上楼说几个捣鼓呢，也这不好意思，真不好意思，头一次。你先别的不买，买点香蕉哈，相知香蕉，通过某人我们相知，谢谢谢谢，通过相处我们相交，相依相扶到老，就是这个意思。所以说我很看重这香蕉。哎，挺暖心的，确实挺暖心。你看他还一再说没买到水果，就很遗憾。真是这人确实是挺温暖的一个人。第一印象很好，这个人吧，好人呐。你看这头型，不梳妆不打扮，好衣不用多，自然是大智大美。就他这有这个，他得好，可以。大姐刚才上楼时，大姐有点喘，就倒水。好，总也不上高楼啊，冲点蜂蜜水吧。不用，茶水就可以了。俗话叫做千里送鹅毛，礼轻情意重，在人情世故上面，咱大爷也是穿衣戴帽各有一套。虽然是简单相亲，但人家也没有空手来，弄得大妈也十分有好感，对大爷也是美言不断，而大爷也是相中大妈了。要说俩人的确有夫妻相，知道的是相亲，不知道的还以为本来就是一家人呢。大哥说话能听出来啊，大哥是一个对挺有文化这么一个人。我也爱看，你看我家都是书。
我就特别爱看。对，他喜欢看书，现在还看报纸呢。报纸，我天天写日记，习惯了。这小爱好挺好的啊，这些那是也是难得难找的，这人很有文化素养。要说就是爱好看书这事，你俩还真有点相同，因为大姐原来是英语老师啊，英语老师啊，教英语的，是原先英语老师。哎呀，那好，这基础太好了。大哥那个时候也是就是为数不多的大学生，那很了不起，你俩都了不起。我就大专，我跟你说，大姐真的很了不起。大姐原来是老家是双阳那边的，双阳农村的，人家是自己考试考出来的。哎，那好啊，对，也是人家有这个勤奋的劲儿。来，坐先喝吧，先喝一口缓缓气儿哈，熬半天了。和一般的相亲大爷大妈不同的就是，咱大爷大妈不仅经济基础有保证，同时都接受过高等教育。大妈是老师，而大爷的文化水平也不低，这要是凑在一起的话，那日常交流啥的肯定不成问题。即便研究一下先有鸡还是先有蛋，俩人估计都能发表一番自己独特的见解呀。我爱人是肝癌去世，2012年的10月份走的。在2012年的3月份，我老妈走，不到6个月，走两个至亲至爱的女人呢，就我才知道人生心疼两字怎么写。所以就那个时候，大哥就这事上了股急火，上股急火啊！你看我眼睛有点肿吗？就是这个做的病。我这人重感情，真的，我特别重感情。但是你放心，看书写字的把把的，啥事没有，就是有碍观瞻，不好看。但是我是这么想。岁数大了吧，也不在意这个了。你看咱看啥东西，写字啥都能看着，字儿也认识，十字路口也知道躲车，这可以了吗？正常人也是这样啊，那我也正常人呢。对，那也没说嘛。反正我自己是不在意了。但是我相信，对不对？知我的人，疼我的人，他也能不。要说咱大爷也是蚕宝宝地嘴，出口成诗。在个人经历方面也能说出个一二三。大妈虽然没有发言，但肯定是哑巴吃饺子，嘴上不说，心里有数。对于观众而言，俩人的匹配指数无疑是十分高，只要大妈开金口，那俩人肯定是板上钉钉的，跑不了呀。反正你看我就这么性格，你有什么要求呢，你尽管提。啥要求没有，我是要求没有，没有要求，我对人没啥要求，经济上更没有啥要求，自己挣那么多钱都花不了的话。反正我是这么想，有啥要求？有要求是正当，因为人们生活都要向上，这很正常。但是你说，话说回来，你得找个好丈夫，我得找个好老伴，是不是啊？相依相扶到老，别的都其次，咱们过好精神生活，人主要是精神生活。对，大姐也是这么想。你为什么精气神三个字难得糊涂，这个了不得，这几个字的含义量太大了啊。对，要真正做到很不容易。对，人得达观舍得放下，难得糊涂，确实是。你不糊涂总求真，那丈夫之间与夫妻之间子女之间那都吵架。一致啊，一致，我同意这种，就是自己拿自己钱，然后自己花起来随便，就是想给谁都没有，也不用说的跟对方说，我给把钱给姑娘了，还是那啥，愿意给谁给谁，你够你有你花就行，就是你有你花，我有我花就行，这我都不敢说。在老年相亲上面，大爷也是发表了独特的见解，毕竟两人在一起，属实是不容易的，必须得互相关心，互相照顾，同时心情舒畅，这才能过上好日子。要说俩人经济基础都不差，有房有收入，无疑是十分合适的人选呀。冲他说，我啥也不挑，啥也不要，不讲条件，唯一要的可能就是个人品。小五搁这儿，我还说这句话，大哥不说假话。大妹子，你要能考票，考票，我买台车20-30万不打奔儿。实话，你要啥也没有，不要啥都有。我就这个人，你看我这人怎么样说话，就这么实，因为我有这个实力。那我就笑了，我有驾照。那你还真有驾照啊？我真有驾照。那你有这个需要吗？有，咱们有。没有，不想，就是有车我也不想开，那花不上操那心呢，是吧？再说那飞的车的费用也太高了，有什么用啊？要一需要车的时候打个车，不就随手就来了吗？你说大姐多好，真是没有需要。要说咱大爷的确是土豪呀，20-30万的车说买就买，还直呼大妈的有驾照。结果咱大妈真的有，按照咱的相亲进程来说，那俩人要是相亲成功的话，
红娘岂不是的领着大爷下楼，非得去给大妈买个车吗？但对于大妈来说，买车啥的不必要，所以拒绝了这份厚重的礼物。有没有这种感觉呀、对，有这感觉，有这感觉，有这感觉。我话太多了，你有话尽管说。不是你话太多了，但是我觉得你这个人吧，哈，从各方面哪儿都好。嗯。但是就一点，我没太相中。啊，没太相中，没面缘啊。我就我这个人吧，哈，就比较直爽这种的，就学外语学的哈，就好说直话。面相还是怎么？没有眼缘还是怎么？就觉得就是身高这一关好像就有点过不去似的，好像。其实这人真挺好的，就是素质绝对没挑。嗯。啊。就是他这种文化修养啊都特别好，就这一点，这一点真是你心里边就不太那么舒坦。你看大哥，无论是谈吐啊、修养啊，包括他幽默，而且你们俩三观什么的都挺一致的。对对对，是这样的人真的。咱大妈这一番话，属实让大爷心提到了嗓子眼，毕竟自个只是兴奋，再加上相中了大爷罢了，所以话又多又密。而在大妈眼里，这似乎也是有点缺点呀。另外大爷的外形条件啥的似乎没有达到他的标准，但话说回来，咱都这个年纪了，没必要一个劲地区挑剔外表了。要是真挑剔的话，那相亲之路肯定是推着小车上台阶，一步一个坎。就是外边有十个男的，十个男的当中找出个那么高的，你肯定很好找。但是十个男的当中找出来几个人品像这么好的，你肯定是很不好找。很难找，确实是。你说的确实高。没话了，说大哥心坎儿里去。刚才有点冒昧了啊，不会，这性子太急了，不是太直了，说话啊，说话就说直话，证明你是君子之人，坦荡荡，知道吧？只能说明这个问题，不能说明别的，说别的那就是歪了，我歪了，证明你是个好人，实在人，有担当，能说，我这么讲，我还拿人品当第一遍提。真的，咱红娘是城墙上的守卫高手呀，一番话把大妈从胡同中拉了出来，那就是没有人是十全十美的。大爷条件合适，言谈举止也不差，咋地也得稍微处处呀，不能因为外表就把人家给拒绝了。缘分这种事，属实是说不一定。